新闻媒体的女士、小姐、先生，还有本会同仁啊，以及我们陈秘书长，大家早安，大家好。今天是6月17日，星期五，也是本次定期大会第35次会议。上午的议程为市政总咨询，自由时间发言，发言自由哈时间啊。今天进行的市政总咨询，每一个人的咨询时间有10分钟，现在有请我们谢龙介议员，请谢龙介议员发言。来，起掉。来，嘉义王老长。老长，为着这个房屋税的代志，坦白讲，你实在真无意思了。哦，在议会过程中，议员甲你问，唔免闪，面对。市民有一个心理准备，起码伊了解伊要怎规划。你感觉无啥？未来这起价会转嫁予租厝的人，厝厝当然伊起价啊。我是一定甲厝卡收的嘛。本来租你7000，我就要甲伊起8000嘛。有人讲食人一口，行人一道。结局，咱市民肉予你食，你参骨都甲揢落。顶一厝的会议。你讲你还未看到公文，我甲你讲，恁有要搁开无？最后会当搁挽救，那是无委员会搁再开，我看就是爱照顶摆的决议，顶次的决议最后的调整嘛是伫你的权限，有要搁开无？所有的听事，我尊重相关的单位啦。有要搁开无嘛？我就尊重他们嘛，要开不开，我尊重。这个他们的权限，你实在是真正死硬的嘴皮啦！你到这个时阵，哪个这个态度？财政局长，有要搁开无？跟谢议员报告，最近在收集大家的意见，得爱公告。今年正月初，地价税给你起32%起了啊，给你超过手啊！今年11月的地价税平均得爱32%，你敢知影？简单当作地价税尔吗？所有甲国有财产局做土地，拢爱比较起价，公告地价调整32%，平均哦，也有40几%的哦。甲恁爱之家救济院做土地，拢总爱调整；甲台糖做土地也爱调整。太空、有机园区公告起30%，地租起30%，太影响无大。地价税予你抢过手啊！即摆问你房间税，6月30日爱公告，剩13日，扣掉4个假日，剩9日，无要起，无要开，无要开就是权限伫你的手啊！进政府的会议就是开了啊，最后调整伫你的手啊，102%，要有人戆戆对你去陪忙啊？讲人就市长就讲无要起啊！啊，你个甘会无天，讲我讲你要起102%，恁靠发一个新闻稿。无啦，平均无到102%，啊无平均无102%，是几趴啦？第一啦吼，几趴啦？几趴？啊个你啊个都啊未，我都要唔知咧，公布到我家嘛。你唔知开开了啊，无要阁开，6月30日要公告，你唔知？你是问平均咧？你是问平均咧？就我了解，无迄个平均。好啦，无平均啦，最高102%无啦。嘛无迄个最高102%啦。做价调整啦。还无最悬102%，无几趴你讲嘛？最悬几趴？都无102%嘛？几趴啦？是101、115、119、100、105，啊！你市长安怎做的啦？当机时啉着咧饮水，只要回答你讲的是唔对，安尼就好。我问陈美玲，谁来饮水饮死人？你指挥官，市长拢唔知？你甲我讲，你拢总有掌控，你逐项拢知。今麦咧问你这個，你小下体，你逐项拢唔知？你市长安怎做的啦？最后公文还没到我家嘛？最后公文还没来，嘿啊！你是真正真无眼呢，结空结戆就对啦，无唔敢面对台。你知影台南市的市民怎么在掠戆啊？大家打电话入去市政府，你唔敢面对，唔是102%，无几趴。出来了后会甲社会报告啊。嘿，又过来这套，人讲良孝非君子啊，无毒不丈夫啊，你真正中毒啦，杀！有够杀！迄张图咧，有杀无啦？
看到未来，四单无做半项，跟我讲四年拍基础，结果加税大进步。你无啥、哦、啊？你去看卖咧吼，120%无。国民党之前的时阵，嘛是这款政策咧。你即马咧，你不要把它讲成是我个人的。你还搁咧提国民党？你去看看其他城市。啊！要创啥啊？啊！去的是你要去的呢？你即马咧讲啥啊？这是一个国家的政策咧，其他管区拢是安尼做咧。嘿，其他的城市都这样做哦。但是你即个讲出来，跟他像我个人不一样。委员啊，不应该这样。台南市的议员啊，委员的名都会当公告未？未使。谁也未使，开哦，谁也未使。本会有两个议员拢列输地兵，参一个皮都唔敢放。做议员拢咧修正家家咧抱，啊，你着吹笑目笑。啊，若阮咧对症下药，你着咧变面。不要血口喷人啊，什么叫血口喷人啊？哈，交通事情无你讲几趴啦，市民要知影起几趴啦。无百二趴，你讲的安尼啦。无百二趴，几趴啦？大爷，不是讲你讲几趴就几趴啦。大爷，不是你讲的安尼啦。拢你咧主导，乌手拢你咧操纵的，所以唔知影，不是我讲几趴就几趴，我也不是委员，我即摆咧动啦，你甲你动啦。你伫议会讲一个百二趴，啊，互社会人心惶惶，你目的何在啊？百二趴，我目的何在？我要互市民的落地啊，无实惠啦。我目的无这个代志啦。无这个代志，委员甲我讲的，内底委员开会看袂落，心会痛。伊讲唔捌看到迄个市长遮杀的，一摆起百二趴，夭寿死囡啊！我要看倒几个委员，倒几个夭寿囡仔去开会，起到百二趴，地价税互你起32%。班官税，唔是你，这唔是我个人。哎呦，市政团队进步，拢总你。你看其他的管区好唔好？啊，即摆出代志的唔是你。你去看其他的管区好唔好？大家比较就好唔好？啊，别人去，啊，你较散，啊，着别人拢应该死的，即摆唔是你。什么话叫做我较散？你这讲话无公平哦。啥物无公平？应该爱做一个比较嘛。啊，你做议员吼。强，佮毒。议员应该要有理性，不要人身攻击啦。我讲无理性，啊，可能人身攻击啊！你够恶心的。每一边市民要问看你起几趴啦？你也搞你啦！那讨论完成了，会甲社会报告。你市长是安怎做的啦？但是我会当伫只讲，无你讲的百二趴啦。啊，无是百。这讨论出来了，甲社会报告。哎呀，受死囡啊！规个拢你咧操纵，无你会当知影无百二趴？啊，委员都要起百二趴，你甲我讲无，就是你会当控制嘛？来这套，来，你趴你坦白讲，你质询了后，你坦白讲，我有初步了解，将来无百二趴这个代志。啊，无百二趴无啦？啊，有百二无？到底偌济？因讨论完成，公文交到我手头的时候，我会甲大家。啊，你有了解啊？你就知影无百二，啊，你唔知几趴？啊，唔敢讲，因为老总讲像，今日老总讲像蔡议员所讲的，都讲这真严重啊。但是我了解个是无这个代志啊。做着歹产万后当啦，选歹市长你就一世人啦，吼、哦，拄着啊，这个厝你起来到底，搁堆缩到90年完工的厝，迄你唔是恶质无啥，宪法规定，人民是依法纳税，恁今年刚定的计数。做家庭的今年要共堆缩到90年，安尼你毋是心胸手软无你啥啦？我甲你讲啊，今仔我来吼，毋是部分的民意啦，全台湾市的民意拢来啦。你去我的 FB 看卖啊咧啦，你啥物意思？无百二趴，100%，啊，搁有自从我拜伊接顺了后，恁即马讲好啦，啊无内底委员有人甲你讲，无分做2年啦，分做3年啦，最好。甲我讲个听会落，即个好代志。百二趴分3年啊，足残忍啦！无百二趴，无几趴，几趴？详细讨论出来，甲社会报告。啊，有100%无啦？就详细甲社会报告，即个目前你也唔知嘛？嘿，你也是个急慌急忙了，对？啊，你即个市长啊，这是熟悉啦，这是熟悉啦。你即马唔免等台南市选啦，好、哦，无选票压力啊！我甲你讲，台南市民。最后，将来一定会用选票报答你今仔对因的人情。大家记住哦，恁的地价税，今年正月初公告，今年的11月要开征的地价税已经起30%啦，30%平均32%。所有你若是甲仁爱之家
救济院、国有财产局、台糖租土地，因为这地价拢超过平均32%，你的租金就是爱年租金就对咧调，调32%。房管税若去予这个夭寿死囡仔调了100%，伊即马讲无100%，安尼可能有6几%，是100%、101%、95%，伊敢甲咱唔甲咱讲，6月30就爱公告啦。每年的5月7伊就要开征啦，伊偏偏啊唔讲，一款恶质的市场，干那当家，那个修正价格破的，伊就吹笑目笑。再给谢议员一分钟。那是议员对症下药的，咧江边市政的，伊就变面，刷落看议员交界，甲詹王雅芬议员当家共洗面。安国芳议员讲你道理，三日袂啉昆海，你竟然讲伊道理，啊！你有够恶质！我甲你讲，若无道理，你挂遐个公共设施落地，当有啥物路用啊？若无道理，就是安那当机时，恁就甲地主讲，恁蛮袂哦。我即地学校要改编哦，要做主题区哦，40000变40万哦，大家拢唔知影。等即个媒体大亨改买了后，柯天才无同意改编。所以因袂有公司，到你同意啊，因阁用个人买倒转来，你这吼、哦，操控，你这拢错误讲法啦，无迄个错误的啦，我甲你讲啊，所有的进步，所有的地价税，所有的成本，我早就拢掌握掉了啊，96年我就追踪到今嘛，甘会无天啊，独独大你，万个甘会无天啊，面对市民啊，我当然面对市民啊。啊，谢谢啊，谢议员。啊，谢谢谢议员。我们下一位由庄玉珠议员。啊，我们请庄玉珠议员请入座。谢龙介议员，谢谢你的啊自由时间的咨询，谢谢你。来，有请庄玉珠议员。啊，谢谢，感谢朱先哈，我们市长、市府的一级主管哈，新闻媒体先进哈，大家早安哈。针对我顶一届的迄个总咨询哈，那个陈局长，你先请坐哈，你先请坐。我有特别提到小校什么时候吹熄灯号这个问题嘛哈，那局长你也在报纸上媒体有披露哈，你说。只要有各个学校有需求，就可以提出申请嘛，哦，对不对？是不是有这样的回应？局长记不记得？你回答我有没有这样的回应，这样就 OK 了，有没有？议员，因为我们你跟我回答有跟没有，这样子就 OK 了。那个议员，我跟议员报告一下有跟没好，你请坐，你请坐，你请坐。我只是要简单的一个答案而已啦，哈、哦，我不用，因为你已经在报纸上有回应了，哈、哦。但我实际上的了解啦，哈、哦。其实现在连大校、小校跟你要经费吼，听讲吼，你嘛是兼东兼西啦。所以我一直跟你讲过，你们真的要去正视偏远小校这个吹熄灯号的问题。今仔日你讲不爱改吹熄灯号，没有关系，至少在人力物力上，你爱会充足嘛，对不？但是我听到的信息，本身听到的信息是，听讲含大校、小校要跟你讨经费吼，哦，你嘛真够咸。你阿姐，我没有叫你回答，你先请坐。局长，你先请坐。议员，你请坐。主席不用给他声音，我没有叫他回答。局长，请坐。好，所以你敢知啊？因为安呢，今嘛外靠对你有一个封号，叫做什么？陈慧俭。你敢知？局长，你知啦吼？我不知道你知不知道啦吼？
哦，好，你没有听过，你当然不可能听到嘛。这个声音哪会敢可能听你到那个局长？这村办没有你抬头的啊，哪会敢跟你讲？我只是让你知道，局长你请坐，你请坐，好，你请坐。主席不用给他声音，不用给他声音。局长你请坐。局长，请坐。我重点我是要让你知道，到底是陈慧检是指你，还是有其他的有一个张慧检，还是我们赖慧检？我不知道，因为现在外面的一片声音，包括教师会，包括我们家长会，对我们教育局整个的政策上，包括经费上，都有所不谅解。好，那我现在举个例子，像我们的小勇士镇，没有错，体育署来个文说，现在这是属于正常的上课，不可以再跟家长额外的收费，所以他们也没有办法，好，再用社团的名义跟才艺班的名义跟家长收费。但是小勇士镇总是也要让孩子去取得这个证照嘛？结果教育局，你们的做法是怎样？没有错，有补助，半额的补助，没有全额补助。但是你敢知？你这并不是替人解决问题呢。你要叫人马儿好，又不让马儿吃草，你至少要给他们全额的补助啊！结果你没有啊！我跟你讲哦，多会也好，就还好哦，他还有家长会可以去寻求资源哦。你哪整他小校的那个学校的校长怎么办？自己办公室的经费都不足了，你起码个为着这一个头壳疼呢。所以局长，我要让你知道，你身为教育局的大家长，你要帮学校解决问题呀、啊，不是又把问题丢给学校了？那这样怎么当学校当一个那个教育的大家长呢？是不是？你要有你的大思维，为什么南龙宫教育是良心的事业？就是因为有这么好的一个局长啊，对不对？我相信市长当初请你来当教育局局长，绝对对你有一番的期待。但是我感觉你起码安呢，整个的怨声都算在我们市长的头上，起码大家拢恭喜市长哦。所以我希望你这教育局的局长，你要有膀子，你要撑起教育的这一片天，不要让责任都变成市长要去承担。我在这边跟你做一个呼应，也给你做一个建议。好，你请坐，你请坐，你不用回答，你请坐。那个，我们法制处肖处长，肖处长在法律这一块是很专业，我们本席予以尊重了哈。但是我在这边哈，想要请问一下。我们四五级所属机关对外的诉讼一年大概有几件？对外的诉讼一年大概有几件？对外的诉讼？本府吗？对。我们府内的。府内还有所属的机关？哦，所属机关这个我没有统计哦。哦，你没有统计？对。所以一般只有统计。啊，如果是本府的，我们一年只有最近因为维冠大楼的那个诉讼而已。哦，只有维冠大楼的诉讼而已嘛，是，所以你没有去统计到其他所属的机关，没有、哦，没有，因为他们所以等于说，如果万一四五所属的机关发生诉讼的案件的话，那都是由他们自己去请律师，还是统筹由我们法制处来处理？哦，没有，他们都是各自处理，因为他们的业务种类非常繁多，所以只有我们那个代表本府的去诉讼的才有我法制处这边统计。那我再请问处长，是我们法制处的同仁是不是大部分都是法律系毕业的？是，是不是有具有这法律的专才？对。那为什么这些诉讼案件全部几乎弄他们各自去请律师？哦，没有，我们没有去统筹这做一个哦统一的处理吗？那我们要法制处干什么？哦，我们法制处的业务还是很多啊，我们有诉愿，我们有国赔。我们有其他法规 的修正，这个都是必须要有法制处的同仁来处理。那其实各局处他们也有法制专员，他们也都是法制高考 或地方特考。好，那处长我再请问你。是。那针对啦，我想有一些你们是委外给律师嘛，是。有一些可能你没办法，那我请问，是每年的年初我们有没有评选这些律师？没有。你们做没有做这个动作？没有，没有。那到底诉讼打得怎么样？年尾的时候有没有对他们做一个评比？有没有？也没有。其实各机关哈，因为法律的东西哈，其实它是非常专业的。我觉得这是你的失职了。既然你委外了给律师，你在年初也要对他们，
到底评了哪些律师，他在哪一个强项比较不行的话，还有到年初的时候也要都做一个评比。台南市政府那个庄议员跟你报告，没有本钱啦。因为其实像医疗、像公务、像水利，其实他们每一个法律专业、每一个律师有他们不同的强项，所以其实我们原则上是尊重各机关。如果他过去对于他们那个机关、他们业务的执行，如果行使法律上的追溯也好，防卫也好，我在这边应该是各机关最清楚。对，我跟你做一个建议，没有错，每个律师每有个他的强项，但是至少在年尾的时候也要做一个评比呀、啊，是不是？这个评比针对哪一个律师？他所诉讼的案件到底后续打得怎么样？我觉得应该也有所做一个评比，是不是？对不对？好，你请坐。我只是这样子做一个建议啦。那我也希望未来诉讼的案件的话，尽量可能的话我们法制处能多分一点单呐、啊，或是你们做一个统一怎么去做怎么去做这个推荐？因为你安尼分书啊，去叫律师，有当下。那是不是因为强项的时阵，安尼不是无采咧拍这场官司？我在本席做一个建议啦，是。好，你请坐哈。市长，我想哈，昨天曾王议员所讲的那个议长的贿选案呐，哈，我在这边，我想要让你哈有一个认知啊，哈。其实我今天不应该在这个地方上提出这件事情。但是我已经尽到我的职责了，我今天先关心我们地方上的一些市政，我再来说到这一件的事情哈。议长的贿选案纷纷扰扰到现在也将近一年半了啦，我相信呢哈，你我面对的问题哈，我们心中都非常的煎熬。但是我要让市长有一个认知，当下在当天议长选举的时候，是有16个人没有公开投票，市长你知不知道？你是全程掌控的呢，全程掌握状况呢。我相信你应该不会不知道有16个人没有亮票哦。为什么独独就找我们5个？我不清楚，或是你心中另有隐情，我在这边也不便讲。我只是给你一个提示，有16个人没有亮票。我希望既然你都是掌控整个状况，你把整个录影带，因为当下市党部也有在议会抄录，把整个录影带公布出来，公断了。我想证据会说话，证据会说话。好、哦，那到底是谁去跑了票？好、哦，大家心知肚明。我知道市长你有另外有隐情呐、啊，哈、哦，你也不用解释了。市长你请坐，你也不用解释。我只是在这边做一个提醒，好、哦，这个不要预设立场，真的不要预设立场。蔡家在台南市，我不敢说居多大了。再给庄议员一分钟。我们也有打拼过，我相信从你的立委到你的市长，我也不是在这边讨什么人情，我只是一个理念的认同，一路走来就是这样子。而我不晓得蔡家整个名望会在我的身上，竟然是走到这样子的绝局呀、啊，这样子的绝局，我相信台南市民有很多。不知道怎么看下去，我只是给市长你做一个提醒。如果市长你请坐，這個、谢谢你。因为你公开讲，我必须要公开讲。那个主席，16个人，你把证据拿出来。好，你那你请坐了。你要录影带，这个市长不用给市长声音的，不用给市长声音的。张议员，那个你的时间要到此吗？不是，我只是说不用再给市长声音了。我只是把我隐忍了这么久的话，我今天把它说出来，好。啊，因为在议事厅里面，其实没有错，市长讲的没有错。我们身为民代，本来就是对我们地方的建设要有所建言。但是我一直隐忍下来，我觉得我不说话好像。好，谢谢庄议员的咨询。我们下一位，请林权中议员。主席哈，秘书长哈，咱市长、秘书长哈，咱各个些个局长、处长哈，是媒体小姐先生，甲咱议会当前大家早大家好哈。咱市长哈，
阮新华都是计划吼，啊，新华会使讲几啊十栋吼，而且人口吼，拢差不多，拢伫咧40000几啦吼。啊，新华不管是地理、位置、人文啊，甲历史吼，或者是讲迄落生活机能吼，会使讲真方便性拢非常的袂歹啦吼。为什么无法度通去到外地来咱新华定居？吼啊，市长你认为安怎？你给他答复一下。阿健，迄个我讲哦，拄啊，只想我等下问你，我正是咧问市长的。其实即卖新华都是计划拢通报。我知影，你请坐。我无叫你迄个吼，迄个市长你给他答一下。好，林议员吼。无，我等下甲问拄啊只啦。咱即摆是安尼啦吼，因为关系合并了后，过去吼，伫个关的时代无法度人都市通盘检讨，咱即摆拢在进行，包括新化，包括七股，啊，包括真济所在。啊，大来三乡啦。对对对。哟，吼，安尼咱七月七日吼会公开展览。哟，安尼感谢你啦。七月七日公开展览。哦，希望你了用心一下啦，吼。这点我真重视。好，啊，请市长你请坐。吼，新化完啦吼，诶，都市计划吼是。265公顷啦，吼、哦，即几十年来吼，拢无去扩大，吼、哦，即像呢，通盘检讨的时阵啦，吼、哦，是因为人口无够，所以袂当扩大，吼、哦，即就产生一种问题出来啦，吼、哦，为什么新华人口袂当增加？是因为新华的都市计划几十年来拢无扩大，真侪建商啦，吼、哦，看好新华的即个地理。甲位置啦吼，诶，生活机能哦，小白新华起厝啦，确实无找无一个完整特别的这个建地啦吼。啊，如果这个咱诶都是叫扩大啦吼，建商都发动找一块大地来起厝吼，会当吸引到咱邻近地区的人口的迁入啦吼。来新华定居的人口增加，可以带动地方的繁荣甲发展。所以新华的这个都市计划检讨已经2年外，但是一直拢无下文啦吼，比较有较久。所以即马吼，请咱杜华局长吼，你甲解说一下。好，感谢你做啦吼，因为确实你讲的就是讲咱新华都市计划吼，咱伫84年捌曾经想要扩大一遍啦，迄当阵蔡镇长的手也想要扩大，但迄当阵。最后，因为扩大的范围有争议啦，所以到省都委会无过。但是咱过程中，咱嘛是一直甲新化这个公共设施过去有检讨过，当放出来，这个建地差不多10几家吼。咱对于顶一处94年，咱就要求咱这个业者爱开始，咱这地主爱开始重划。咱陆陆续续这10栋，也有6、7区小型的重划也有利用。所以咱这几栋其实都是计划来，拢是这小型的重划区。啊，有咧做，所以豆豆有遮个建地。我嘛知影咱新化，因为即个大个环境真好，所以遮重要咧进行的时阵，我也收到真侪地主希望讲，即个新化的都市计划是毋是应该扩大啦吼？因为所以我家己做报告，咱即回会重点先甲咱阁有30几家的农业区，咱即30几家农业区照内政部的规定，爱优先来开辟啦，吼、哦，优先来变更来开辟。所以，阮即回会优先对即个农业区的开辟先开始。即个农业区开辟完成，会当过来讲扩大的代志，安尼啦。所以，咱即回有定来7月咧办公开展览的部分吼，会针对要增加的部分，阁会提出新的做法出来。尽量卡步较紧的，因为新华较早是大工，会使讲管解放电价，你嘛知影。是啊。啊，你啊看安尼，拢会使讲几啊十栋来吼。会使讲拢差不多40000几个尔，拢并无增加，啊，搁再会使讲拢无开辟的所在是有够侪啦吼。希望你了解较用心诶，就是阮新华未来欢迎甲发展啦，人一地怎啊增加搁比增加搁较惨。一定会努力诶，七月份咧公开展览，大家会看到。哦，人搁伊增加搁较惨啦。你看人永康较早嘛是新华管诶，你看人永康即马看安尼看外发展。安心啊！你也看，哪来人口数哪少，更何要变增加的增加，吼、哦？较早是管教用电的呢。环境是真好啦，所以有那袂少外围人吼。那住好上盖好嘛，吼、哦！你像迄、那个、迄、那个亲戚的科学园区，也是安那，
那阮遐要祝福的未来哦，是一定是真好的。对。哦，环境地理啦，真好啦。哦，吼啊，希望较你啊较用心的啦吼。吼，你，请坐。请坐。好，好，谢谢。啊，来吼，咱种花子吼，咱这个山上的菜市场吼，有分前甲后拢种两栋啦吼。啊，迄个2002、2006的时地动的时阵哦。煞倒了吼，了后咱树啊，将迄倒迄建筑物全部拢拆除啦吼。啊，原即个山上的即个菜市场吼，迄个公用的便所啦吼，是设伫迄个后栋，伊两栋后栋的中央啦。啊，后栋已经拆除啊吼，咱市场的即个迄个摊贩啦吼，甲民众哦，无便所通去使用啦，所以咱种花子呢。迄个菜市场也有等讲要另外设立即个便所啦吼，啊，迄个市场本来伫三峡菜市场的头前啊吼，啊，因为恁啊迄便所甲设立伫咧中央啦吼，迄会使讲无卫生个臭架啦吼，啊，咱那像迄个5月18嘛，咱正我市场有去咱即个台湾遐协商嘛吼。本身呢，伫只嘛是咱助理讲的，讲最后因来甲讲啦吼，讲看会当迄落挂一块啊，伫迄个后壁边啊吼，啊就去起便所啦，吼啊迄落市场的摊贩也是真同意啦吼，市场处也讲要等于讨论啦吼，经过本身的了解啦吼，即块土地啦吼，诶即个分区是商业区啦吼。现在是政府是这边啦吼，之后可能会移交予咱财政处嘛吼。啊，政府局长，请问这件代志你讨论了安怎？我甲议员报告一下吼，就是说，顶间去会勘吼，伊迄个结论就是讲吼，伫原来迄个咱即摆倒去拆掉，你拄啊议员讲的迄个商业区迄个所在，啊靠近吼，迄个原来咱山上市场即个边缘啦吼，做去遵照原来迄个会勘的迄个记录，就讲伫迄个原来倒的迄个所在，找一个适当的所在来去，啊当然伫迄个所在就讲要去的时阵，就爱先。我们要过市场处这边啊，先做一个分割，吼，分割了，落去变数了，吼，啊，村内商业区，嘿，未来才会交迄个财政处这边来做管理，吼，以上甲议员做报告。我即卖咧讲的意思，你听够？听有我的意思？伊两栋嘛，我知啊，系对。啊，边已经倒，拢清除了嘛。啊，所以即卖起的部。啊，即卖因遐的。迄落头后底讲讲，那要个便所加迄落咱办公处啦吼，会使甲刷后壁遐。我知就是讲原来倒迄个所在商业区。卖去便所，嘿，迄落卖伫咧头前去，咱后壁。无要去咱头前啊？头前，我怎啊甲你讲啊？伊有两栋，迄落头前遐是较大楼、较大条嘛。是。啊，迄落第二栋遐的头前，迄落有迄落。过去便所，迄落恁迄天去勘察讲要起个遐，人因台湾意思讲起个上后壁边啊挂一块起来做迄落便所加迄落办公室，安尼好无？我甲员工本来是讲要起伫市场头前，迄是无适当啦，就是要起伫市场后壁啦，系啦。安尼，干嘛就各个在现场看卖啦吼？有无时间通迄落来？迄落咱迄落大来吼。大来这个立骨塔的后边吼，后边迄落火车，这规个杂草你也看很济啊。迄会使讲有够悬的，咱农业局，这敢是？这农路呢？这敢是恁的管内来真济啦吼？会使讲拢无堵啦，吼、哦！迄三米路拢变米半。哦，来，你甲看这，哦，大家迄落大来二溪，其他话下龙路，这规个啦吼、哦，看是要哪处理，看是咱管路吼、哦，我也无时间啦，看是管路要用迄落开口器的，而且穿过河咱迄落农民报。啊，再给林议员一分钟时间。会使讲真济条啦吼，等下因为我无时间啦，我等下这甲摕互你看啦吼。那迄个咱诶，让我看是要吼，你也看，这拢不当行啊。
迄个农用的车嘛，无法度脚踏车、奥多麦这些，也有够危险的，足侪条。吼、哦，希望咱迄个农业局长看变啊去处理安尼好无？我只甲迄个校长公所吼，啊，做位去看啦。嘿，有够侪啊！最后啦吼，最后是看会当这里咱开口机的吼、哦，直接吼、哦、就会当处理啊，莫安尼问踢来踢去。要那叫你掉，你掉一年当个十三万尔，迄会使讲农路有够侪，伊嘛无在场处理啦，工作也无偏入经费过去有，吼、哦，关的新有即马拢无啊，所以咱希望咱农业局的吼，即个代志赶紧去处理一下，好无？有够侪条，你等下，我因为我时间到啊，我等下即条我提去看，希望你会当处理啦，好，咱带来即个农路啦。谢谢林议员，接下来由蔡玉芝议员啊自由时间发言。啊，谢谢主席哈，啊市长，还有各位议会的局处长，啊我们的议会同仁哈、啊，大家早。在这边首先呢，我要感谢我们的教育局长哈、啊，这次呢能够协助哈、啊，本服务处呢能够给这个转发我们这个原住民学生的这个。这个礼品，毕业礼品哈、哦，我相信，这个小朋友收到都非常的高兴，也可能都会收到了。我不希望是说，还有人到现在还没有收到这个，这次也很高兴，就是说今年没有人拒收，不像去年还有人拒收哈、哦，所以我觉得呢，这个影片。我这次呢，特别也是用我们的这个礼品的上面呢，我们还特别呢加注我们原住民的族语。我是看这个小朋友他是属于哪一组的，我就加他的那一组的这个祝贺词，祝贺的那个这个语词哈。所以小朋友这次收到都很高兴啊，谢谢。谢谢议员，那个议员对我们原住民同学真的非常的用心。那个局长，你请坐哈。那只是比较遗憾哈，听说代表我们议会这边去参加这个毕业典礼的这些好像我们议会的同仁哈，好像都不受重视啊，甚至于连颁发议长奖的那个机会都没有。所以我觉得如果是这样子的话，我说这也是基本礼貌了。那希望教育局这边呢能够希望就明年不要有这种事情发生哈。你议会的我们的这边的主管去了，竟然我们议长，虽然议长现在是我们代理议长去。他的奖品上面是代理议长的这个名字，但是呢，总是有代理的去颁发嘛，那连他颁发的那个机会都没有，所以回来的时候好像我们的那个我们的这个代表好像都觉得很就误读的哦，所以我就觉得说不应该啊哈。跟议员报告一下哈、就是这个有关于议长奖这个礼品的。这个请各学校来领送这个部分，我们是就是学校是有到议会来领的啦哈。那可能每个学校他考量他的程序的时间，好，哎，这个我们会再了解。好，谢谢那个局长你请坐哈。在这边呢，我也在这边呢想问一下我们的主委哈。啊，主委，上一次我也提到，就说我们的这个扎哈木的这个排水的工程现在有进行吗？好，谢谢议座。在五月三十一号，就我们议座的执行以后，我们市长就直接交付我们秘书长，也请我们林副秘书长来召集会刊。有就好，我只要这几个项目就地震民就都一起来会刊，有也已经在进行中。好，谢谢。那谢谢市长。好，那在这边呢，我们我也想知道，就是说我们这个下一章哈，这个是我们各我们的原住民的这个资源中心，还有我们的文物馆，这个里面的这个设备哈，我们有很多的东西。但是好像这个文物馆这边呢，现在有一个问题，就是说在过去我们的文那个这个
我们的那个原资中心还没有成立的时候，我们那时候是原住民原民会有补助我们经费去购置我们的这个文物。那当时呢是暂时寄在那个德高国小，然后由德高国小去登录做他们的这个财产管理。那现在我们的原资中心已经成立了，是不是这个东西是不是要收回，或者是要怎么样再转移到原资中心？我想这个问题希望那个主委呢你去关心一下哈，要不然的话这个德高国小他也会觉得给他们也是一个负担呐。我们这边我们的东西寄在人家那边就比如说我们现在如果要纳税的话，让他们去纳税啊，东西是我们的，我觉得这样就不应该啊。所以主委，这个你去关心一下好不好？这个要不要我说明一下？嘿，等一下你事后再跟我说明。okay, 我现在时间比较紧迫啊，因为东西很多哈，我们有很多宝贝东西都是用钱，都是那个原民会用钱买来的了哈，那时候补助。那现在就是说有一个问题，就是说我们扎哈木这边的这个原民会馆的这个馆藏的东西哈，好像很多都丢掉失窃，这个部分呢要谁来负责？那是管理员还是那个那这个部分呢？我想主委你也要去关心一下哈。好，请坐。那刚才我们最近呢，我们研资中心好像已经能够拓展到全国都知道我们有这个研资中心，而且办得很不错，所以很多人都慕名来，然后来这边呢，这个朝圣的很多。那在这样的这个时候，很多人来，也很多外地的来参观，但是呢，我们这边从来就没有编过这个经费哦，所以人家来的时候连个茶水都要对方自备，我觉得好像待客之道上好像有一点不礼貌哈、所以我觉得是不是主委这边以后我们多编一点经费哈、就是说我们要招待这个外宾是不是这个部分呢？这个研资中心也。教育局哈这边也拨一点这个经费，让这个研资中心这边有这个经费来接待这些外来的这个参观的这些这个客人哈。是我跟议员报告，因为我们这个年度呢，原资中心呢，它有150万的这个经费啊，哈，所以应该要从里面呢来做处理，这个我们会再跟原资中心主任这边呢来协调。好，谢谢。那么在这边呢，我想请教一下这个教育局长哈，目前我们这个读写的编制有多少人呢、读写的编制，我们读写的编制目前有五位，这是不是那种那个借调的这个课发读写、我们现在现有的读写是有五位啊，那个叫做课程读写，如果是调用的是课程读写、好，谢谢。那是不是这个名单可以会后可以给我督学指的是那个议员指的是课程督学还是不是就是我们就是我们的这个编制内的督学哈。好，了解。好，谢谢。那在这边呢，我也要这个刚才我想我们有一些同仁哈、也提到这个小班小校的这个问题哈、这个我们今年度的这个新生报到人数呢，这个是教育局最新的资料给我的，在很多都在十人以下，这一份是十人以下的这个学生报到的人数有这么多，为什么大家都很注意这个问题？就是说，因为这个小班小校，我们市长的理念是说。这个小班我们一定不能存废，不能废除。但是呢，我们如果你站在教育的立场，我就觉得说，你小校我们也不废，但是可以给它变成这个分校。在分校的这个情形之下，有一个好处，如果你是小校的话呢，你的这个人事的编制是一定的。我想那个人事处长也知道，一个学校，你最少一个校长、两个主任、三个这个组长，
那其他的老师的编制是 1.5 以上 1.5 现在目前是 1.5 那如果是小班如果变成这个分校的话呢分校它的资源它的编制一个分校是一个主任而已然后最多两个组长那这样子的话你相对的你就减少了一半的人事经费那我们把这个人事经费跟这个校本部这样合并起来的话我想校本部的资源就会比较多然后呢这个资源共享校本部跟这个分校共享这个资源我想对学生是只有好处没有坏处市长是不是可以考虑这个方向吼那好那个蔡议员感谢你哈你这个有建设性宝贵的意见我会请教育局来研究好谢谢你好那这个我们很希望就是说能够把这个资源分享然后也不要再让这些学校呢都有这个有的时候呢这个业务费都再给蔡议员一分钟这样子的话我想这个学校就会比较充裕的这个经费可以使用也许把这个人事经费可以补充到这个学校的这个可以扩充学校的各项设备哈学校的需求那在这边呢最后我就想要求这个教育局哈在暑假马上就到所以希望教育局这边呢一定要通令各校要注意校园的安全不管在校内也好在校外的活动一定要加强每年到寒暑假的时候在假期的时候好像出这个意外的事情比较多因为现在暑假都有学校都有活动那这个活动呢一定都会有这个安全上的顾虑哈，所以希望呢教育局这边呢，这务必要加强这个学生安全的这个教育也通令一下这个全市的国中小哈，一定要注意。谢谢蔡议员，接下来由陈朝来议员质询，时间为十分钟。还没开始，你时间就给我立个钟来，好不好？陈议员，等一下我会跟你哈，那个演你的那个描述都会给你哈，谢谢。六月四号，蔡淑秋金议员跟赖清德市长两个人搭配一搭一唱，骂我十几分钟。结果蔡淑秋金是一个反私地的议员，今嘛你害伊好地方。人说他官拿加小金你那一天几乎抓狂但是、我今天、还是要苦口婆心跟你说师弟跟台南市的关系接着1992年在评选的时候他只是一个奖补助的依据没有涉及到民众的权利没有土地开发没有不具法律约束力那时候没差别那时候九十年代苏焕智前县长他还在推动国际机场在推动自由贸易港区你跟我说我为了选举选了96年你不换现在还在换接着全部湿地的问题都出在你的任内但是你却是落后前朝又说我为了选举101年1月18日营建署公告2997公顷102年7月3日湿地保育法立法通过104年1月28日一个另外一个公告3697公顷那没人知道在做公告呢104年2月2日他知道湿地保育法要施行啊，搁在1月28日来公告呢。然后105年2月24日台江国家公园说明会是无人知影呢。这拢在你的任内呢，你偌好浅草，你偌讲我过去唔换，今嘛你换，阮都唔知一箍仔哥要换。接着。
104年一月二八，一共各3697公顷。你伫甲蔡书议员的对话当中，讲伫你任内吼，最多是多1%-2%，结果是多了700公顷，加23%。来，104年二月初二，苏地保一法，伊要公告，伊要开始实施啊。营建署偷偷摸摸的，伫前五天，1月28号公告3600多公顷。欢迎查押入招，偷袭人民，然后利用流氓条款第40条负责。这你拢无咧管，这你拢无咧看。接着，土地保育法对人民土地限制，对居民的限制，那种严苛的限制、严厉的罚款，对土地开发周围13里拢有违停来的，200几个人民。哎，土地拢有违停来的，他这个法里面是上游跟周围都涵盖在里面呢。土地保育法你嘛得要看嘞。接着，台江国家公园说明会，你讲阮先都看唔好说明，咱要来说明，你干嘛说明？无一个人知影，而且他未依法，他的法律、他法令、他的办法里面还是要申请当地村里长。向通知当地的居民去参加哦，无人知影呢。阮到尾啊去了解，讲为什么海边伫台江，无伫当地，无来顶山啊，无来买山狗，无来山姑啊。安尼吼，咱去甲抗议的呢，抗议讲你先来偷偷摇摇，安尼特别准好过，不好人民知影你特别准好过。你讲阮先落海去啊抗议抗议，你根本你心内就无真面子咧。过来，13日你就写切结书，讲因完全无接到通知，任何的通知，安尼偷偷摇摇，特别依尸体保护法要准好过啊。你行政所长呢？过来，台南市政府。这跟你有相当的关系，而且是整个这个案子涉及到地主居民，大家都不知道。接着，家现在人民的遐侪人出来，不是我单挑来一个呢，是遐侪人外面个规个拢人呢。下一张，反伪者伫咧都动弹未调呢。我讲遮等一下10分钟连袂到呢，市长你若像你讲，我拢无和你讲话，咱两个来辩论啦，我邀请你，咱两个来买山高立信宫辩论，和人民了解，咱来顶山大天宫辩论，来三姑啊龙德宫辩论，来，过去共款拢是公有地呢，你讲啊，拢迄种公有地，整个。他的周围都涵盖在里面。我那阵反七军背当的抗争，老岁老官，苏焕智还剃头苦行。我想到的，我的地方想到的，是要让这个土地搁较好，有让子孙搁较好的未来。但是你呢，漠不关心，对这块土地无一点的感情。再来。翻七天了，换回来的是湿地，这口气我们吞不下了，不是单挑来吞不下，13里要包围你来底湿地来底的人吞不下，所有的渔民吞不下，什么对渔民没影响？只有从来这一句话就可以涵盖在里面吗？你去看东游，你去用安怎限制？过来，这块土地你没去顾虑到。青山渔港加将军渔港整个腹地的发展，你不去顾虑到讲，阮的祖先来这100吨开垦大渔场，50吨日本啊做盐埕，40吨国民政府做盐埕，底下荒废30吨，总共200几吨底下，什么起码讲好多湿地，盐埕都比海平线还要高，
你还阁唔知影讲影响到六十一线滨海道路、曾文溪大桥、七股工业区就要被夭折，而且海岸线还被封锁，都比国防保安连还严重。盖严你啦，你是作爱呢？对七变多的一点么感情都无，莫名其妙，过分，一点仔都无关心。你无怪分你，过来。阮来市政府是甲你盯紧呢，唔是要甲你抗议呢。阮寄两张来，你都无要插完呢，所以带来甲你盯紧，你阁会一张。农业局长是接阮的陈情书呢，阮带来议会请愿呢。李文正一眼问农业局长，农业局长说没有问题，都没有问题，跟你都西面都俩讲啊，西面镜头红交叉啊，和因家南国家风景区交叉，和台江国家交叉，地方自主精神荡然无存。宪法赋予第十章给我们的权利，你一点也都无要清楚，你心目中干了人民，来。彰化县政府都知道，影响地方建设、土地使用权利，违反地方自主精神。七千公顷那付不起，过来。你到尾啊，你唔照你讲，你要甲议会报告呢？要转咱报告呢？六千六百九十八公顷呢？唔是六千六百九十八平呢？人民就家己来啊！阮就大家去办说明会呢。议会就要去办公厅会呢，你行政单位拢无代志，你都唔免甲老百姓解说。过来，遮的人拢站出来，搁落一张。蔡淑娇今还在牙手底下咧翻书地呢。所有的公主人脸不分党派，不管是板门区，不管是嘉义区，大家拢甲请出来。咱是为这块土地咧拼的呢。再给陈议员一分钟。你真不用回答我啦，你若要回答啦吼，来辩论啦。你已经给安排十外分钟啊啦，老百姓拢知影啦。要甲你说明。你唔免讲啦，我嘛不爱甲你听啦。你至少要有这个风度啦。你去看卖，迄唔是台南市政府公告的，嘛唔是公告伫台南市政府的范围内底。地方自治精神啦，你一点啊，你都无你顾啊。第二吼，市民的、居民的需要，台南市政府当然义不容辞爱甲帮忙，但是唔是用这款方式啦。哦，唔是讲你今仔日带去抗争，就表示你爱土地、爱人民，唔是这个意思。你无去甲抗争，入去说明会，就入去审查阶段啊呢？你做行政首长那是安尼？这摆居民的问题是因为英雄处罚是违反国家风景的这个法律相关的法律。你们讲为国家风景区去啦？本来伊很主席，我跟你讲，伊很主席违反了这个法律。台江来啊，给咱刁云嘉兰啊，给咱刁难，东怡文给咱周怡文。啊，谢谢陈朝来议员的咨询。我们哈，因为那个下一位咨询的那个议员已经到现场了哈，那么我们就不休息哈。啊，接下来由林志聪议员。谢谢哦，感谢主席。啊，首先我请教吼，咱农业局长、局长、徐局长，前几天是不是落雨嘛吼？嘿，雨势大势啦，雨势啦，嘿。大事啦！你感觉这哦，这是这是算完了大啦，雨势算大啦吼，对，雨量也算大就对啦啦吼。啊，我有听到一挂农民在甲我讲，比如讲吼，像阮新市啦，啊，这一区哦，伊栽瓜啊，栽哪像农笋有补助，啊，阮生活就无，是阮生活雨落较细，
无做水灾，还是安怎？啊，所以无。无，这个吼，这个咱即摆安尼啦吼，农咱的天然灾害吼，你主要讲你要受灾20%，吼，你去公所家报，吼，公所遐有提报，啊，提报伊，提报即摆真简单，拢用电脑，啊，你电脑用起了，啊，我这边就爱启动，就是讲爱去勘查，啊，我爱回通农粮署改良场，吼。啊，含局里吼，做去勘查，啊，勘查的结果，勘查报告，我爱交这个受损的报告吼，送去吼中央去核定来公告，嘿，这一定的程序拢安尼啦。啊，我拢真注意。我知道，还有局长程序是安尼，嘿，但是不是无分所在，无分区？对啊，你这讲个详细啊。无，咱即摆，咱爱比如我讲。有当比如讲，伊是新市区的区民，但是伊的土地可能伫新化，可能伫新化伫倒。这安尼，咱是以户籍地为迄类为申报。户籍地。嘿，我来告诉讲，我是新化人，我当然我伫新化来申报。哦，对，你当然啦，你是新化人，但是伊的土地伊伫新化新市咧。同款啊，你同款啊。啊，要看是爱叫新市。无，你同款，你同款向迄类来申报，嘿。啊，是毋是讲即道无分所在，无分区域？我听农民咧讲的是讲哦，新市区会当申报，啊，阮新化区就袂当申报呢。无，伊即摆就是讲，你有向迄个做啥？你有向迄个公所这边来提报灾情？有啦，公所伊是拢有啦，啊，但是公所的意思讲。阮生活那上无，啊，申请也是生活迄边那。无，我讲安尼啦吼，其实这吼可能大家的吼啥讲法，有当时啊，吼农民的讲法吼，可能甲阮的迄个无啥相像啦。吼啊，有其实吼，咱台南市吼，咱所有受灾的吼，市政府这边车拢非常重视。阮一定讲要求，阮甚至于阮打电话要求讲公所，你一定农民也有报。吼，报灾讯，你一定爱向上网路吼，去报迄个资料。啊，我才有法度甲你。无啦，局长，你叫农民上网路，啊，农民拢会。不是农民，公所的迄类承办人。哎呦，局长，我坦白甲你讲啦，吼，咱已经合并啊啦，吼，咱应该是农顺，吼，不管你是三乡也好，新市也好，林德也好，桂林也好，阮新化好，新营也好。都只要伫咱台南市啊，吼，我感觉拢爱一致性，拢爱共款呐。无唔对啦，这拢一致性啦。应该拢爱共款。哦，你着面积超过20%，损失到偌济，符合这迄个的标准，咱着不管分啥物地区，拢共款啦。袂使讲哦，因听开公所的人员啊，解释讲啊，这区有，啊这区无。啊，你想啊，农民讲啊，落大细汉，还是迄边的雨落较大，啊这边的雨落较细。我看看，阮生活的雨水嘛，无影就较细呢。对啦，因为这落雨吼，不一定讲倒一支啊啦，吼啊，所以讲真重要，就是讲你受损一定爱去区公所报告啦，哦，啊报告了，公所就爱接收，啊接收你上网路的时，我迄边遐都会看到，啊我看到了，我就会组成这小组去看，吼啊按照程序，咱来报给中央。啊！那以目前吼，咱这半年来安尼吼，咧运作吼，拢真顺势啦。啊，当然吼，你讲真顺势啦，你我都我安尼甲你反映啦。我都了解一个，都了解一个啦。嘿，我了解这款的情形。哦，啊，无人咧违规啊，一道做吼是做4-5公顷，唔啊，听着讲有补助拢有补助，那无补助就完全拢无补助，这是真公平的代志。哦，你袂使讲这边有补助，我倒手有补助，正手无补助，安尼不对啦。袂啦，因为吼，到目前为止吼，阮大致上吼，比较会吼发生讲，大家看法不一致的，包括讲，你审查吼，迄个有一致的标准无啦吼，也是啊，迄阮拢有做过更新，啊嘛拢有迄类，啊，所以目前来讲吼，你若假使讲农民感觉讲，你这补助无迄个伊迄个做啥？伊认为讲伊不符，哈，不符都可以哈，再组成小组去跟他看。局长公平较重要啦。对，公平。公平较重要。这咱在做拢真顺势。好啦。来，迄个咱环保局长哈，女局长，
我记得我差不多半个月前有跟你讲啦吼，我山上啦吼，有一挂工厂啦，有一挂工业区啦，啊，迄空污吼，迄空气污染吼，话吼，百姓感觉吼，百姓哦，好讲百姓感觉吼，足严重啦。是是。但是有当时啊吼，咱吼环保局即个同事啦，还是稽查人员去，感觉讲啊，我都严严的、切切的，可能无啊，马紧，无啥物严重有诶无。即变成讲哦，百姓吼，百姓含咱即个稽查人员的认知不同啊，吼、哦，即、这个认知不同，我唔知我进前甲恁反映，恁到底是安怎处理？搞降薪嘛，无甲我讲，我嘛无清楚啦。哦，拍摄。哦，阿秘书讲，恁稽查人员若要去检查一个内底的厂房吼，大家都知影，啊，足奇怪，啊是有人咧违事呢？甲议员报告啦吼。哦议员，你前届伫中西村讲了，阮就白。我其实我嘛本来就是经有污染。对对对，你。我嘛无希望讲有人污染，上好拢无污染。无无，安尼上好。对，對我就是你前届甲阮安尼指导以后吼，阮就有变，就是照差不多，就是稽查啊、甲试肺啊、甲空气，阮是有排一个勤务，啊，就是不定期的。哦，去到迄个三商工业区，当然唔是每一间拢去，因为无需要安尼嘛吼。局长，我坦白讲啦吼，其实迄条路我拢会走啦，工业区，我安心话要去到三商，若要去到大楼，我拢会经过。另外，我甲你报告，我若知影重点工厂倒几间啦，啊，事实上，我若有你比较了解伊的运作有正常无？啊，这里边因就知影讲，哎，可能环保局来注意啊，所以。对你前届讲了，到即摆目前是拢真正常的操作啦，啊，无甲议员回报这块较歹势啦，嘿。啊，无迄阿桑咧敲电话来，咪讲你是做啥物？我嘛知，你是咧做啥物议员呐？有啦，我有啦，甲迄个阿桑接触啦，吼，啊，讲伊啊啦，以后有闻到啥物货，随敲电话给我，我嘛伫个，等半点钟会当到安尼吼，来处理。啊，但是阮这。较实际就是无甲议员回报啦，歹势。好啦好啦，迄摆紧啦，我是拢相信每一个人啦。是。啊，只希望讲空污会让愈来愈少安尼啦。是是是，好，谢谢议员，谢谢。啊，直接吼都局长，吼公务局长吼，伫两三年前啦吼，应该是咱市长也知影，迄阵时拄啊吴宗龙吼吴局长啦，拄啊伫虎头边后壁有一条173大路啦，哦173大路这样是已经开辟好啊。但是吼，伊这样是15米，跨度15米，尾啊，吼伫虎头边后门点了吼，啊到吼大溪啊，也是九层岭一站，差不多80公尺到100公尺啦。我相信拄我局长嘛非常的清楚，啊市长迄当阵吼去剪彩的时阵，嘛答应当地的市民李明讲吼，未来要来规划，要剩甲80米才会道路好开票。好过，好通安尼啦。我相信这嘛是对着地方吼未来发展嘛真影响，而且行车安全嘛非常非常大的影响。15米的路，向缩甲剩5-6米路，哦，啊，你若向阳发生一挂事故，哦，要安怎处理？咱唔得啊，得申请国赔。百姓无了解讲，迄站无位置，咱虎头边都市计划来，哦，但是咱爱想尽办法，看要安怎来处理，局长。感謝林議員吼，這條虎頭陂後壁這條路吼，頭前是拓寬迄陣生活科的經費吼，啊，伊這個都市計吼，因為來到遐吼，向北的時陣伊無畫路啦，遐是農業區。我知影就是無畫路，但是百姓伊唔知影，我為著迄會感到了，我咧含阮當地里長伫遐。闹甲袂爽快，啊！即都无都市计划来，敢是怪事？所以现在爱办这都市计划变更，啊，阮已经有签准吼，要办个案变更吼，大家迄个速度会较紧。哦，好。啊，若都市计划有过，阮就会当来开票。啊，安尼哦，请者吴局长，我换你啊。安尼，咱公务局讲有送出来，啊，恁就赶紧用用。伊啦，伊若有签准吼，阮才一定。给林议员一分钟的时间。哦，伊家了有签准，阮这边会配合。赶紧来加加速速度。市长，咱去剪彩的时阵哦，减两单后，我这个人个性，我讲啊，就市长答应啊，无可能讲谁答应谁做，但是一定两单啊。吼，后手市长咧任期咧两单话，是毋是会任期内会咱把这物件做好？迄条道路后手剩80米尔，吼。好，这我来配合加速。好，谢谢。好，感谢主席。
谢谢林智忠议员的质询，现在由侯成才议员发言。咱台湾主席吼，甲议会同事以及咱赖市长、甲秘书长、甲国局长来做讲哈。因为我只有几个问题吼，关于咱你要出来无？你伫后车来，来快下来，免老老要。你这个。你像这里将军溪的边啊，也无抽水机咧抽地下水，也无迄个，啊伊应用将军溪的水，啊无遮拢无法度。你看隔壁遮拢种三几公顷哦，啊完全拢会使讲拢无开发。啊你这为了做特种的农业区呢？啊特种的农业区，这较有成绩特种的农业区，我希望讲。应该咱地政吼，对这地用的评定吼，会当做一个适当。应该爱下乡实地去普查，这个地是有你做啊，无你做吼，有你会当种植啊，袂种植。你要在这两当前，我伫议会质询的时阵，三里湾遐的地含木，迄花拢木起啊，空你种，啊，咱的农民。我用砖啊，我甲摆也无空，用把摆摆，我起啊都袂法当床，无土，砖啊伊就断袂落。所以落尾我叫农业局亲身哦，叫农业局亲身去看，看看较准，无咱要计成也袂计成是咯。啊，像这边啊拢种，这里将军溪的边啊，啊，迄水拢自由出入啦吼。啊，你咧农边啊有较早遐大拢有划落到特种农业区。啊，像这画这，啊，这三十几公顷拢未种着钱，哦，拜托，就叫你搞啊，这要安怎用？我议员报告啦，吼，这部分是迄个农地重划保留区啦。其实应该我嘛想要讲吼，看样甲变做一般农业区无，但是清是，啊，伊也无参加重划啊。哦，对，伊是保留区，吼，伊是重划。啊，我们现在清是内政部就是讲，他这一个部分哦，还是要做。特定农业区，但是即马目前吼，有一个国土计划法已经出来了啦吼。啊，国土计划国内，阮就会来做这个规个非都市计划这边的迄款分区的这款检讨啦吼。啊，这部分阮会甲放咧国土计划法里面吼，去来检讨，啊，甲看样甲变作讲，唔是即马的这款特定农业区，确实吼。这个部分它是有缘分的这个问题啦，对啊，缘分唔对啊，下头应该法令无法度去处理，啊，即马咱国土计划新的出来，阮会用伫国土计划法里面吼，去甲这部分做一个好好的处理安尼。其实阮北门的面温足歹啦，咸丰地、宜安水地区，啊，像这拢无法度种植，恁叫人叫甲划作吼特种农业区，啊，像这你是要安那用特种农业区，所以吼。我比白家白手，啊！你当时七迄个六十五年，你个中央过了后，中央有颁布一个农渔牧共同经营啦吼。啊，落尾大家开荤啦，啊开荤啦，你落地用各种公司去叫人添，叫人回添，恢复原状。啊，我问你土要对替，啊地质你连本含连本价啊，啊你即要回添是要对替回添？哦，所以我希望讲地方股唔通定定开发单啦，像这我今日收这发单几大堆啊，离我遐近几大堆，啊，我着讲坦白，阮北门个命较歹，啊，服务议员嘛命运也较歹，拢嘛爱接这落啊，啊，所以恁，我希望讲恁地方股唔通拢定定去啊
规则发单，你百姓拢老人，话要烦恼事。哦，啊，像这你定规则看这是市长啊，这会当落叫通盘，落检讨，限制八十年以前开发的拢合法。我、哦、啊，你若买啊开发的，就讲无合法，还无靠谱。欧议员，我甲你说明者吼、哦，因为你即摆讲的这土地本来是农地嘛，但是因为减分当，不得不使用做气温嘛，吼、哦。啊，我即摆第一就是讲吼，我请地政局应该考量现实上的需求，啊，唔通阁开罚单，吼、哦。如果伊若做气温使用，卖开罚单啦。罚三条啊！无要紧，这我再来处理。如果讲伊现主持是气温使用，吼、哦，我想这我会请地政局来吼、哦、来调整。那第二呢，就是讲未来看有法度通吼，干脆甲变作是气温啊。对啦。啊，这部分我请都发局甲你补充好无？伫安局长甲你说明了后，我请都发局个局长甲你说明迄个停止。啊，吴局长，家己做报告啦吼。伊确实迄个像头拄啊，即个安局长讲的吼，就讲、是、伊是即个保留区吼。啊，所以无多。安局长，你请坐啦。无多，所以无多谈即个办。地公去办这个地北变更啦吼，但是即马透过国土计划重新规划吼，咱地方政府是有权重新做一寡调整啦吼，所以即部分跟地政局会过来配合吼，地公确定对一部分是减分当，真确实无适合做特定的农保用地来改做渔温啊用地吼，这点我咧看。对啊，你那是对咯，考察。来了解来来。哦，看这会做会做做一个咩啊？哦。好，这点关系，明年就当开始来办。确实，阮遐人口外流就遮严重，就是安尼。啊，无迄农业局长，迄你有鼓励少年人倒来下乡，专门做迄种植农业哦，这我赞成。因为你但是你爱看第二亿啦，所以讲遐个土地就好来种个有铺啊。啊，你若想减水哦，饭店啊，我有我了。遐虽然因迄都唔是。伊咧是讲有诶贪了大牌诶水，所以因诶地较袂啊监督，但是因啊栽出来感觉比较好食，哦，所以你会使鼓励去种诶啦。啊，若像即种，阮北门完全着拢三溪两大牌，三门溪没有啦，吉水溪、北江溪、甲将军溪啊，啊，搁离海近啊。迄海水拢会倒溢，来涨潮拢倒溢入来啊！嗯，一定咸死的啊！是啊，哦，我拜托一下，替农民做寡代志啦。这阮会看地政局做位来配合。哦，我这个民意代表是忧国忧民啦，反正国家未富强，反正百姓有代志就是安尼啦。所以哦，我希望讲市长，即你对部属属下的单位哦。会当加督促一下吼，叫人加强来处理。所以我遐真清楚，太阳能专区，我感觉阮足合适的小样啊。真危险，我袂当种植啊。啊，我遐只甲招，你白米啊遐拢规个拢许啊，伊嘛大官咧会使。哦，所以会当讲另外用一种来补偿农地袂当使用，哦。安尼无讲坦白，迄老人伊也袂做啊啦，啊做啊做无食啦，哦，啊我希望讲咱市府有关单位者吼，啊所属的较认真的、较努力一个，啊百姓会感激恁啦。这个阮会看地政局来做回来。对啊，地政局长你较配合，哦，咱都发市吼，即大家共同来许安啦，哦。阮共同配合来，有啦，因为替百姓吼做块大事，啊会当互阮北门互少年人会当回乡啦。啊无，阮属于讲吼，阮这插种地也足惨的啦，无人嘛。哦，大家我讲拜托吼，啊咱市长啊拜托咱啊局长吼，啊恁啊较努力一下吼，啊我一个意见啦，哦另外一个，阮的选区。本来阮北门将军学家，阮就是北门军的一个一份子啦。啊，即卖选举划分搞划对新娘去哦，立委选举搞划对新娘哦。啊，即、這个会使讲地缘甲人文拢完全无适合啦。阮那乡镇有共同财产的家里呢，哦。你家里阮共同财产，那乡镇的共同财产的家里。啊，建立感化温度也是吼，
我感觉讲阮变孤儿呢，吼、哦，拜托市长最快会当甲阮。Yes， 因为咱有可能后一届台南市会增加一些个立委啦，所以呢，咱再给一分钟。咱台南市的选区要重新个话，所以到时后议员的意见，我会转告予迄个选委会、台南市选委会，因咧重新划选区的时阵，特别甲你的意见纳入去。因为阮的祖先，阮会使讲，阮参家里西港七股。这是拢息息相关啦、啊，啊，阮遐嫁娶嘛是拢参这部分的人，阮嘛足罕伫参咸水方面的嫁娶，所以我感觉讲，因为啊，这个人文历史赛完全阮属于你家里的许啊，啊，阮的财产嘛拢你家里啊，哦，所以我希望讲，应该会使甲阮讲，切身哦，搞分明一下吼。那搞完，咱移来移去。阿勇，我给你报告吼，伊的听书就是咱台南市选委会去委婚，啊了后会送来议会通过，才会当送去立法院啦。哦，这是立法院明文迄、那个选拔法的明文规定，选区的委婚爱议会通过，啊，而且爱补给那个侯议员一分钟，爱去送立法院通过才使。所以新的选区的委婚一定会送到议会来，哦，到时再。请议员指教。好，谢谢。好，谢谢侯议员。接下来由邱丽丽议员请发言，时间为十分钟。谢谢主席哈。那个都发局吴局长，您刚刚有回答侯成才议员，因为五月一号我们的国土三法就即将要上路嘛，哈。所以咱就直接去发展并这会框架在这个所谓的国土计划法、湿地保护法还有海岸管理法里面，对，是不是？那你觉得我们台南市那时候在今年市长在市政会议上面也有指示哈，我们除了这三法通过以后，我们还要有台南计划，那我们要成立一个专案小组，不知道我们这专案小组有没有成立？跟议员报告，因为它是要搭配在做规划的时候才会一并成立。那因为中央现在目前是跟我们在讨论要怎么启动这一个部分，所以预计是明年一月份才会开始。那我们到时候要启才会开始。对，所以我们到时候会在一起做整个会牵绊这整個。但是我们比较担心的是说，财政部也好，好，或者是说那个内政部也好，他们对于土地的活化跟国土的计划常常跟我们地方是有点背道而驰啊，因为他们都用台北的观点在看我们的台南，那是不是我们的台南计划里面应该把我们台南的未来性把它纳入不要说变成说财政部常常跟我们的想法都不一样嘛，像我们台南市空有这么多的国有土地，我们有十分之一的面积都是国有土地，但是我们要用的时候弄爱个去甲拨用，啊不得爱个去买，我感觉这是足无合理的啦。局长您先请坐哈。那个金发局方局长，我记得2014年我们台南的安平港就已经被行政院核定为自由贸易港区嘛，是不是？那当时南区的盐城段商巴有金华区大片的国有土地，当时咱的国产署有讲。被提出来招商，那后来好像是因为分署跟总署对开发的条件有意见，所以虽然他在那当年103年他就说要拿出来公开招标，但是后来好像是到现在只闻楼梯响不问人下来，到底是怎么回事？我跟袁伯格接着是讲过去咱家好跟国产署在谈所谓的这个权力分配的这个比例上，其实吼就是谈了很久，不管从台南办事处到分署到总署，每一个单位就是层层要层转，所以其实每一个层级的意见都不一样。那其实到应该是最近应该是在这个 A 份已经大致已经谈妥，所以相关的条件已经就是说我们跟他要签合作的这个企业已经谈得差不多，所以我们目前会针对这个部分在准备。预计。
应该最近会办理招商啦、啊。因为事实上，因为八六这个快速道路也算是我们大台南地区的生活圈道路，那它可以让这个交通枢纽可以四通八达，所以盐埕段这个商八的土地确实对台南的区域的这个整个翻转是一个非常重要的。那我也希望说，现在因为民进党完全执政哈，对于这个国土，这个国有土地呀、啊。的这种拨用，我们地方政府应该不要再变成说我们要负担太多的条件的苛刻，因为恭喜灾啦哈，现在房市低迷，那有很多的土地呀、啊，事实上国产局它都是把比较有利益的土地马上的去抛售，那放在给地方可以做地方去发展可以用的却很少，而且呢，这个国产署它的机关的这个分署哈也非常的叠床架屋啦，比如说我们台南只是一个分处，那他很多事情有关于我们台南的作业，他都没有办法去核可，还要送到高雄，那高雄还要再送台北，那这个变成说对我们来讲是很旷日费时啊，所以未来希望说金发局在这个商八这个部分哈，我们不要放弃他那个开发，希望能够把时程能够再加快了哈。跟议员报告，这个部分今年我们一定会办理招商。啊，过去就是说在权利金的分配，原来在我们商事的部分是6:4嘛。对。那商八的部分，它因为重新计算以后，因为变成2:8啦，我们分到分到二，我们认为这样是不合理啊。这样子很不合理、啊。对啊，所以不合理，所以我们一起跟他争取。那最近已经差不多，我们分可以分到3成多了，那这样基本上我们还可以接受。那我们目前跟国产署在办理所谓的双方的合约当中、那完以后就会办理后面的招商的作为。招商的活动。对对对。好，谢谢局长，您请坐哈。那个财税处张处长。是。我刚刚有提到哈，台南市有1/10的土地是属于国有，但是当然啦哈，就是讲。在有那个超过1000笔的，大部分都是在偏远地区。那比较属于市区的，就是安南区啦，哈，其他都是在偏远。可是，像我们这样子的国有土地这么多，哈，那我们现在除了保育区以外，其他就是要用标售、出租、拨用或设定地上权的方式，是不是把我们台南市所有的国产署的土地，我们来做一个清查，哈？如果清查出来以后，是属于我们区域发展。比较有利的方向，是不是我们可以透过都市计划法就变更，那到时候变成是一些公共的设施，亦或者是说，因为台南市有分配3000户的社会住宅，是，可是因为我们考量到我们内部的人口结构跟这个我们的空屋率的部分，所以我们现在是不考虑新建社会住宅。但是我们也不能够放弃，因为这个社会住宅的新建，我们可以去要一些国有土地的机会，是不是可以来做一个总检？这个东西我们已经有做一部分了，是，但没有那么像邱议员讲的那么大。好，那我想您的建议很好，我们会跟国产局来谈这个部分。对，是不是把我们境内所有的国产土地哈，国产署所有的土地来做一个清查，是那是属于我们区域发展需要的，我们就来给它做一个这个变更呐、啊、哈。谢谢处长哈，处长您请坐。那文化局叶局长，我们的国定古迹台南地方法院已经快要完工了嘛哈，它的修复。那我认为哦，你认为啊，比如说孔庙是我们的国定古迹，赤坎楼也是我们的国定古迹，在这种有形的文化资产广义的这个定义来讲，它算不算也是一种城市的博物馆？是的，是属于一种活的博物馆。那所以我们有没有可能从地方法院开始，结合孔庙？还有我们未来市立美术馆到赤坎楼，我们整个把它，以前我们就叫孔庙文化园区、赤坎文化园区，后来又多了一个什么，它那个非常多也是叠床家屋的文化园区，我们有没有可能把中西区所有这些结合起来，统称叫博物馆区？跟议员报告哈。目前，历史街区振兴委员会其实在针对整个府城的历史城区的规划上，
其实就会慢慢跳脱出刚刚议员所提到的啊，孔庙文化园区什么园区？那您刚刚提的这个所谓的博物馆园区，的确在这一带，在我们所谓的孔庙，那包括地方法院，包括台湾文学馆等等，的确是我们日治时期最重要的一些相关建筑，包括啊清末时期，对，其实是密度最高的。那说做成一个所谓的生态博物馆的群的概念，其实是符合的。因为其实台南是比较适合观光，非常适合，就是在黄昏的时候开始慢火的散步，一直到晚上。所以说很多人都说，哎，晚上台南好像不知道要去哪里，其实是必须用这些历史街区去做一个串联啊。因为如果历史街区把它串联起来以后，我的梦想是我们如果从这个司法博物馆台南地院的部分走到美术馆区，我们可以用永福里整条的街道去做一个串联，它不用走大马路，它光是走历史街区，它可以通到林百货，可以通到台湾文学馆，可以慢慢的从这个永福路或者是民权永福路跟忠义路的巷弄，慢慢的走到赤崁文化园区，那这样子它才可以把每一个店透过历史街区的串联。所以虽然我们现在在做历史街区的规划，我希望局长您是不是规划中间呢必须要有趣味性，例如说我从这一头就可以告诉来我们台南观光的所有的旅客，告诉他说你只要走这条巷弄你就可以通到哪里，那另外一条巷弄可以再通到哪里，那这样子的话我觉得游客他不会走冤枉路，他就会愿意用慢活的方式去走我们的府城历史街区，那把整个博物馆区整个串联起来。是那个再给一分钟，谢谢议员的提醒了哈。透过巷弄的串联，这很多重要的这些国定古迹博物馆，其实这个是台南市非常具有别于其他城市的一个特色。我想谢谢议员的提醒。好，谢谢局长哈。那个交通局张局长，但是我刚刚提的这个哈是非常有趣味的，因为我自己实际的去走过，我跟当地的里长把可以串联的历史街区都走过，可是咱台湾人拢安尼啦，行一抓不可能行两抓啦，所以是不是我们交通局配合历史街区的串联，我们设计观光巴士，未来他可能把车停在我们的商市，或者是说停在我们美术馆底下的停车场，那他走路游玩了到赤崁园区，我们在赤崁园区他不想再走回来的时候，我们有观光巴士可以从赤崁园区把他载回来。这个市立美术馆这里开车，亦或者是他车子是停在赤崁文化园区，他从赤崁楼走回来到美术馆以后，他可以在这边坐游园车回去开车，有没有可能？啊，让张局长三十秒把他回答完。议员的建议非常好，那我们会跟文化局还有经发局，我们大家一起来讨论，看观旅局，那然后看这个路线怎么走。那未来这个时机成熟的时候，我们来开这个观光巴士，应该会非常的非常的方便了，应该非常好。对，在未来哈，我会邀请这个叶局长、跟王局长、跟那个张局长哈，你们就我走过的这个历史街区如何串联的巷弄，来跟你们做一个讨论啊。好，我们再来讨论。谢谢主席，谢谢邱议员的咨询。下一位由陈文贤议员市政总咨询。大会主席陈议员陈副秘书长市政府赖市长李秘书长，各位一级主管各位新媒体先生小姐，大家早安，大家好。今仔日我来请教咱水利局吼，这是这个第六河川局做的吼。第六河川局做的吼，准吼，这个锦鲤桥，吼，锦鲤桥这个吼，这节你甲看，伊这个做了这锦鲤桥的桥卡啦吼，吞十外米出来啦，对岸吞十外米，北平的吼，北平个十外米。
来啦吼，多双平的呢，无采即条将军溪咧拓宽啦。哦，咱来拜托讲六合川局吼，这个桥卡遮尔重吼，甲咱客家迄日落雨吼，迄、那个关家水文哦差真济啦，即剩一空啊尔呢。哦，是原来无拓宽的水位啦，但是咱即十外米呢，吼、哦，会当来个客家从桥卡吼，桥卡这個。这屯只坐出来，吼、哦，顶头嘛有宽，下面嘛宽，拄啊来到这两边就安硬歪啦吼、哦。这水头的水吼，加涨真济啦。所以呢，咱一条溪岸啊，要做了了啊，改善好，唔茫讲啊，啊，着桥卡以前无拓宽的啦，啊，即嘛怎啊桥卡甲放的，吼、哦，桥卡放的怎啊好硬的，安尼袂使啦吼。哦过刷落去吼，因为有这地吼，你甲看吼、哦，这你甲看，这南平做迄落石人啊，老一撮遮大撮，北平诶，北平落尾手我叫甲用拍平诶，都无迄个迄撮通背水啦，吼、哦，我是讲咱一撮一个工程遮侪钱开落，因为我甲算算诶啦吼。打拼的呢，无比迄落石楼啊较贵啦。因为安怎讲无较贵，打拼的一下卖偌济，人啊讲拢算好好啦。即、這个石楼啊，互你歹有算啦。过去吼，六合川局硬要发包，石头拢倒落尔啦，所以拢做会落落。迄阵即个何局长吼，讲伊都得要退休啊吼，看安怎改善啦。我叫伊起拢做打拼，伊原在用石楼啊啦吼。即、這個、石头呢？比拍平的较贵，哦，因为拍平咱一尺高尔哩，啊，伊个吼，着造成个吼足高，吼囤足济石头，到底囤偌济石头嘛唔知，哦，这是有足济，哦，诶疑问中间也是安怎较俗个伊唔做，拢调你要做较贵个啦吼，啊，你拜托讲，伫即个锦里桥吼，锦里桥下骹这两地，哦，恁爱。叫伊先啊，揢起来，揢好坐，叫咱下坐。啊，无你这桥做遮深，做遮宽，都拢已经自早拢弄宽啦。啊，你阵无做，安尼都无使啦。你做报个节，这部分我可能得赶紧来招老局吼。啊，伊做这边到现场去，过来会勘者，希望讲因的后续看下会当变更设计吼，适当的调整。迄个顶下拢做好啦。干那迄两只怎啊硬歪？安尼都无在这条桥咧拓宽啊？对，就是讲希望讲伊会当尽量伫桥卡会当拓宽这个断面，互水流较顺。哟好，请我即马吼要来拜托李环保局长吼。啊，局长，我请指教一下啦吼。哎，有闲我再。因为我有感觉啦吼，伫阮闸门区吼，哪像拢设伫迄个。掩埋场啦吼，也加这个废弃物的处理场啦吼，那就真济啦。你像关电、钢铁遐毒的物件吼，即马有改善啦吼，伊即马就讲唔做啊嘛吼。准就是问题要有几间吼，听讲要用迄个入去加粉嘛吼。恁若要来申请，恁爱留啊慎重一下，爱去现场看下，因为伊。会使讲吼，有足侪吊羊头卖狗肉， okay, 哦，伊像申请讲我要囤，地，你像即阵啦吼，是安怎？我讲咱即个地，咱就奔做山啦吼。你阵伫边头的北平面遐，遐伫卖了已经发觉了有毒，清起来，煞来带咱带啦，带南伫阮闸门区恁啦，吼、哦。但是就到今，恁过去有去查嘛？恁敢有去处理嘛？无处理嘛？吼、哦！你可能唔知讲边啊养鱼，即个会得偌严重啦？吼、哦！你若无相信啦吼、哦，你有一天你去甲掠鱼啊，当来验看卖啊嘞？吼、哦！因为即阵吼，阵我就是讲有用鹰是一两点，拢出去咧偷渡偷吞嘞，吼、所以恁爱特别注意这个问题，吼、哦！因为阮甲恁反映，吼、哦，啊，恁一定爱来为地方做好咱的子孙带来遮呢，会较好啦，
哦，你看安怎？议员，今日再我回答一下，好不好？啊、哦，感谢议员，注意阮这环保的代志，真感谢哈。啊，咱伫中心选的时候，议员阮老讲到某一个所在，其实阮隔工阮落去看，我去了解，啊，回头嘛有甲议员报告哈。哎、哦，伊即马目前阮咧掌控。啊！但是伊目前是也袂拢有任何作业啦，吼！伊是一个用迄个货柜甲蹲起来，即阮会继续注意，吼！啊，你另外讲到就是讲咱六轻的迄，其实咱将来甲伊拍官司，吼！啊，拍官司拍了，伊就应该是依照官司的裁决，吼！啊，环保署伫即部分嘛，有咧甲咱斗三工啦，吼！就是认定伊是废弃物的时候，咱的赢，咱的胜诉就有较悬的机会。啊，这部分我拢有在注意啦，哈。啊，另外就是讲，迄个咱学家也是倒位迄个所在，哈。几个啊所在，迄个废弃物的所在，即马拢开始对旧年开始就咧叮当咧清，哦。啊，所以这部分我拢有积极咧做啦。啊，议员有交代讲，我爱定去看，其实，你迄个所在我是定咧去巡啦，哦。啊，这部分请议员问啊，以后有啥物？消息啦，是甚么？我那一下当阿公真感谢。嘿，因为亲像我爷爷也买着，有啦，因为开公听会吼，走尾去迄个现场开，迄个现场去含车都袂当入去。你公听会一定爱带活动中心开嘛？所以我认为公文要叫伊改期嘛。迄阵有叫改善，但是因迄只关在桥底啊，底下恁来拢叫改签同意等的。后日。因准山山出来签同意的啦吼，后日恁茫讲准，吼因签几个同意都，恁都要准算啦。因为我有连续九千几个无同意的入来，里长嘛拢无同意啦吼。我这物件伫遮嘛吼，所以咱袂使讲吼，啊伊就从啊吼凊彩用用，咱就要准落过啦。这是整个咱出后的子孙带伫遮吼，你像迄只小逼。一件，讲伊计划两冬，十分钟要甲这老人讲讲的，安尼就要刷去，所以迄件有哪公听会有哪无成立啦。我是咧讲吼，这个趴落地下，这污水啦吼。所以我自顶届的张局长吼，就咧甲讲啦吼，已经准有足侪污染，怎啊直接趴咧地下落？到准吼，我看立的半间，敢若讲叫我甲恁讲，啊恁正要去查。掠啦，那呢，那呢，咱环保局哦，即落是较无地啦。有即落拍落，迄周边水抽起就拢无受伤啊啦。哦，好，哦，迄个我是希望讲，哦，咱伫即个为着地方，哦，啊来促进好，望讲咱伫台南市吼，啊咱码头即个附近吼，啊拢在做即个，哦，废弃物的。会啦，好啦，你请坐啦吼。我阁有一点仔时间，我来请教这个小的局长啦吼。我感觉讲，这个咱咧办这入灶的吼，日时照顾这老人的吼，我是讲应该37区呢，啊，拢来甲举办啦，这真好，因为少年人会当出去赚钱，平时下班等下会当照顾老人啦。这是非常的好啦，吼、哦，37区拢来甲办来，或者老人吼，互囡仔出去探家呢，较袂担心讲这个老人伫厝里啦，吼、哦，安尼，你来看。那真希望嘿，再给一分钟。你来看吼，这咱37区拢做者来甲办啦，吼、哦，办婚的啦，啊、这因为。咱即马吼，好，议员，我甲你先报告一个，分享一个，咱其实足想要离咱37区拢会当办。啊，即马就是有一挂场地的这个问题吼，啊，搁咱有一挂咱这下市民啊，甲这个在地的一挂民众，啊，因可能无了解咱这个日照哈，诶，这个好处，啊，所以讲咱嘛要希望讲咱民众啊，甲希望讲议员者甲咱斗支持，啊，斗找这个较适当的所在，啊，咱会当去办理。嘿，咱即马是拢愿意去办，啊，但是就是有当时啊，你找这个场所，小可有较困难，有一寡阻碍。像阮下呀，大屯国小已经合并，迄个无学生安尼读啊嘛。哦。哦，迄就会当奖金予咱来用嘛。好，啊，咱即马好，安尼，阮则来注意这个所在，看会当适当来处理呗。
好啦，好，感谢，好，感谢。谢谢陈议员的质询。下一位，我们请蔡淑秋进议员，时间为十分钟。谢谢啊，主席啊，咱的市长以及主管啊，大家好吼。啊，前日拄只吼，咱谈到这个议题吼，我是认为一个民意代表是徛伫这个服务的角色，唔是咧搞分化。啊，我认为讲我伫地方的这个服务，我相信咱的居民拢知影，大抵袂当无分是非。啊，当然，这个湿地，这利害关系对咱的渔民好甲歹，我相信渔民咧听这个说明会，听了一定是足清楚。啊，我今仔日为着咱渔民的权益、咱渔民的生活、咱渔民的安全、咱渔民需要趁这立场，我相信我立场永远拢是徛伫渔民。我讲过一句话，是咱的渔民听我支持我，好，我有今仔有这个机会为民服务。我唔是讲啊立场，就是讲咱渔民，咱的民政府官员投票给我，该对的政策咱来去执行，咱袂使混淆视听，咱袂使用搞分化，咱也袂当为着地方淡薄起弄，和咱的渔民唔知咱的风险，咱的方向要哪行？哦，我直接做声明啊，下一张。这就是咱的六坑啊码头吼。啊，咱的六坑啊码头吼，咱拢有这个观光渔华啊，载游客去下湖咧观光，啊，毛真济啊渔民呐吼，渔民咧饲鹅啊，咧载鹅啊壳啦吼，啊，说到黄昏的时阵吼，到黄昏的时阵，咱需要这个导航灯啦吼，会照明啦吼，啊，所以吼，这渔民拢会盯紧啦吼，导航灯一边拍足久啊吼，拢无要消散啦吼。啊，1804年啊，咱来回看啦吼，啊，咱的单位讲这个前者问题吼未厘清啦吼，前者问题未厘清，所以到今嘛无一个结果啦吼，所以我希望啊，咱的相关单位啊，爱来做重视啦，这已经危及到这个生命的这个安全啦，啊，请问啊，咱的农业局这个六孔码头家的这个导航灯吼？啊，虽然是你位伫即个七股下湖的即个台江国家公园范围内，啊，无台江公园伊咧讲吼，因是做一个生意保育啦吼，因并无咧做相关设施啦吼，啊，是毋是咱的农业局长即个前者应该要由谁来执行啦吼？多谢迄个蔡淑议员哈，啊，对这件代志的关心啦。啊，当然这个所在哈，啊，就是讲因为伊这个航道哈，这个航道的部分啊，因为过去有迄做迄导航灯啦，啊，即摆年久月深，我那歹去哈，啊，我有甲我内底同仁哈，我有咧甲因讲，啊，咱来研究看嘛咧哈，看到底这个哦，将来因为这個经费我那袂少啦哈。啊，那卡数讲为着这个航行的这个安全，还是讲迄类吼，啊，是毋是咱来研究看嘛咧？看是用什么方法吼？譬如讲装伫船啊，卡着，也是讲去装这个导航灯啊，卡着吼。啊，我了咧研究啦。局长，你可能是唔知影，你袂会看呐吼。对对。因为这個导航灯吼，唔是讲要重新设置啊。伊原来伊个导航灯就是已经歹去啊嘛，啊，咱会看的时阵大概有估计讲10几万嘛，啊，你10几万毋去遐修缮，你也毋去遐修缮落好，等着发生问题，个渔民嘛是真无奈呢，一直咧问，一直咧盯紧呢。10几万会当解决着渔民个生活，解决着个安全，你毋去做处理，吼、哦，是毋是？你若无够清楚，咱来择取会看一下，迄是要干哪要修缮呀？不是要设置哦。好啦，我接你迄个会后吼。会啊，我咱只做会啊，做会去看嘛来看。因咱104年会看较紧啊嘞，时间已经足长乎恁啊，恁来紧去执行啊。你莫等到渔民真正咧期盼的时阵，恁还要来做啊，那是唔对的。你免等到发生代志，还要来解决问题，那是唔对的啊。好，这部分咱就会后吼，啊，我正个会动吼，来去看嘛吼。哦，局长，你外久要迄个启程较紧的哈？哦，你卖得拖啊哈！好啊，两礼拜来啦，好不好？哦，谢谢。
这是我的西港一个排水改善啦吼，啊，103年就提报啊啦吼，啊，提报去迄落地震局，地震局讲这毋是咧从我范围内啦，啊，提报公务局，公务局讲爱厘清前者啦吼，啊，提报水利局，水利局讲这是咱农业局的前者啦吼，啊，市长毛交代叫相关单位去做了解啦吼。而且伫里长汇报嘛，里长一直咧进行公诉嘛，唔知要以一对一个方向去啦做追踪就对啦吼。啊，所以我问咱的农业局长，农业局长这条过去的迄、那、落、個，诶、欸，迄、那、落、個、的宽度是几米？我即摆吼伫遮报告啦吼，因为我问你它的宽度几米？宽度几米我不知道。宽度是2米啦。啊，2米应该属于全责。咱的农水利局讲嘛，103年我们的内规都开会议嘛，宽6米以下就是你们农业局的全责啊。啊，恁加进来，你也改水一下，是不是你们的全责？即摆就安尼啦，哈。其实这一个全责只是内部的一个会商啦，本地。是讲六米以下，讲要予农业局做啦。其实农业局目前吼来讲吼，在执掌方面，阮是无即个迄个水沟修缮的即个前者，啊，佫嘛无即个经费啦。哦，我到目前为止，我这边遮无啦。啊，所以即个到底吼，看安尼迄个我想讲吼，这哪迄类吼，我们在内部吼再来会商看看。因为这条是不是有必要性、需求性去做改善？不管，至少恁内部要有一个前者，讲啊，这是三要来做，三要来处理的，做一个单位要来处理，这是较重要。这不是讲你一定爱做卖做。既然你们内部103人提议这个内底提议伊管理的前者，就是讲6米以下农业局你们爱做，恁就爱准备讲下半年度恁爱去编的预算呐、啊，爱编的预算人去执行啊，恁袂使讲恁无预算也唔做，啊水利局讲迄是6米以下恁的前者啊，恁的行政怠惰这袂使啊。议员，我代你报告哈。这个部分有分工啦哈，啊不过农业局确实他这方面的经费当时是希望他从农路来去匀资哈，那我这个部分我最近会把水利跟农业我们再找来，大家赶快确定包括经费的筹措跟这个工程的这个执行，那让这些类似的这个状况可以顺利的来进行。秘书长，你做明确的是讲你们是水利局要去执行还是农业局？即、这个，阮会真明会出来协商，啊，明确的来处理。反正就是，不管是哪一个局，就是市府会来处理。哎，是不是这书面报告好吧？嘿，阮会代你回报。嘿，嗯，好，谢谢。下一张。啊，这就是咱西港到七股也高滩地啦，吼。而且这个高滩地吼，长年以来啦吼，拢无人去遐重视，啊嘛无人去遐做改善啦吼。啊，当然过去咱的水利局长、咱的李局长咧做局长的时阵吼，第七个吼已经有做200万部分的这个高滩地的改善啦吼。啊，不过咱的堤防下的产业道路吼，嘛是高滩地，虽然伊属河川局的管辖啦吼。唔过吼，咱的水利局有加认同讲要来做改善啦吼，啊，所以咱一家啊，要啊，咱的水利局吼啊，拜托啦吼，是唔是？咱水利局你也看，这个路啦吼，农民苦不堪言，堪啦吼，因真正吼，底下真辛苦，底下嘛真无奈啦，讲啊，这哪路，这哪歹的路啦吼，因要工作的时阵，无落雨的时阵，会当在勉强行呢。到时呐，像这站的环信渠道啊啦吼，环信就到啊。你也看雨落落，这个土路啦，也无结块，也无啥吼。你也看因边那去耕种啊，所以吼、哦，真济这个高滩地的这个改善的产业道路，真正拢无做改善啦吼。啊，所以本色希望啦吼，希望咱的啊，这个水利局是不是每一年，咱会当编组预算。陆续来做改善啦吼，
因为这真正足够无改善的物件，咱是不是由哪个单位来回答？咱水利局评估它可行吗？陆续也当主任偏预算。该伊做这些报告了哈，因为这主要东西伫老河局管理的河川内底，是受水利法相关的规定了哈。但是啊，我嘛了解讲，咱的农民啊，再给一分钟，是有实际的这个需求，所以阮拢会去会勘了择重点的哈。真正是无处理袂使吼，这个部分我们会陆续的会去做会勘，同时也会找六合局来，因为伫这个河川区域范围内吼，要做嘛是爱啊通知然后叫解。一般第六合川区拢是叫咱起雾做啦，啊咱起雾做，咱的经费是，咱的农民要求要做啦，伊只是希望急配嘛，对，因咱啊也是讲会污染嘛，所以咱也是急配啊，急配嘛无介济钱，啊，好，这农民有一个较好路，会经做路通行嘛，我相信你拢会感受啦吼。阮会搁参啊，公所这边吼啊，做一个会诊吼，搁来去现场来会勘来，优先次序重点的部分先来处理。应该是做不完啦，真侪高碳地方抢这个路啦。所以重点的部分。因为我们的那秘书长过去的有两百万做改善了来的，拢停的啦，吼，好不好？好谢谢蔡淑议员，下一位啊，我们请曾培雅议员，时间为十分钟。时间还没有那个开始走哈，会等你发言再开始。感谢主席哈，社会局长，主委，议员早。我给你请教一下哈，现在我们有人讲哦，我们的活动中心哦要转型长照，你认为可行吗？不是转型，就是说我们会评估很多的活动中心可以来设置日长照的这个日照或日托，哦，这样子好，是这样，谢谢，不是转型，对，哦，好，谢谢，是运用，谢谢，你请坐哈。其实我问的这个问题是因为这几天在报纸的时候哈，有作者我的同事哈，嘛有建议讲哦，长照啊哈，在于活动中心，其实这个政策不是说完全的不好，但是要多余的考量，因为作者你一定看到这个新闻的时阵哦，伊就讲啊，这样子的时候，我们一些活动如何办理？尤其哦，卡苏阿贝维毛活动中心内都有附设图书馆的啦，哦，还有那个那时候我记得我们在2002年的时候哈，我们全台南市哦有140座的活动中心嘛，那时候我们台南市是101活动中心，那呢政策的那个绩效也成为全国的第一嘛。那我想讲，我们活动中心有五大功能嘛，哦，就是文化、学习、图书、社服、休闲几个功能，所以我在这里要提醒说，好的政策一定要用，但是东北哈，记得记得区块还是要好好的，好好的那个管教过，这是不对啦。因为一挂活动中心熟悉，会当吼长照那个一些长者，好嘛，我刚刚人讲哦，能够让那个老人家哈在那边的用餐。哦，能够好好的照顾，因为咱有长照福利中心没有那么普及啊，那各区的每个地方的老人蛮多的，而且我们台南市是高龄化的，也是 是吗？对不对？是。哎，李完刚才用，好，我一足足个时间，小可分享一下报告一下。好，你讲。即个就是讲咱头拄啊，李完讲的是叫做咱照顾关怀据点。关怀据点，那个是有的活动中心的关怀据点是在活动中心里面。对，我今天问这样子是要想说，到底是完全的长照是在整个定居在活动中心，还是不能办其他活动，还是它是某个活动中心的角落？它可以多元，其实咱活动中心还是多元的运用。哦，所以讲咱袂讲像咱的关怀据点，咱的关怀据点，咱这个长辈伊嘛是继续来遮。使用因的活动的使用嘛是继续，只是讲咱用一个关怀据点啊，会用这个供餐，吼，啊，会用提供这些长辈这些送餐、供餐的这样子的服务，给安尼啦。啊，另外就是讲，咱的这个啦，讲有办日托的，哈，有办日托，咱每年希望讲啊，咱长照其实有包含日照，
包含这个日托，那那日托就是比较健康。那以前日托跟月托的时候都是在家里，现在你的意思是要转型到活动中心吗？没有没有，那日托的意思是讲，其实就是咱这个照顾关怀据点，咱嘛是这个长辈来到这个关怀据点，但是日托就是讲，咱阿伯靠一个课程的安排，过去是因来这开讲啦，啊来这用餐。啊，无固定的一挂安排一挂课程，啊，日托了，咱只是有固定的安排一挂老师，啊，一挂才艺的，啊，来带因做一挂活动。对，所以活动。对对对，啊，其实这是有益于这些长辈的健康的一个促进。好，谢谢。好，谢谢。刚才因为我问这个问题的时候，就是作者你一定会欢迎哈。那我有机会让社会局长你也站起来，把那个所有的理念，好、哦、想要的那个消费者的方法。哦，我透过媒体、透过电视，会当互你讲，我大家市民知影。哦，那在这里我有一个很好的建议，就是说，看看每一里的更大的需求啦。哦，有地方那欢迎啊，那时怎么办？怎么办？说我们市政府有责任对我们的里民，对我们的那个里民，尤其是里长，告诉他你们的想法做法，不是让他们担忧，讲啊，你家拢个贵啊，拢安尼，我免啦，我那袂当哦，让里民来用办的，我袂当哦，让囡仔有老师下课的辅导，哦，还是说市民学院哦，虽然是说长者要照顾，但是有些人他是在晚上的时候是一个全民的运动，都在那个里面，那是不是适合不适合？我觉得说要多于一个开会，一个那个沟通，哦，这一点是我的建议。好，谢谢。议员，谢谢。教育局长，议员好，我们赖市长哈、哦，推动哎，2013推动第二官方语言的时候，10年的常年计划哈，你认为干嘛讲已经两档啊嘛，两档啊三档？哎、欸，应该是讲为主尼开始，去年，那就等两年了。我们对，那你觉得他进行到现在的时候的成果，有大幅的进步吗？跟议员报告，因为这是一个长期的计划哈，然后对我们学校来讲呢，其实我们这两年所做的哈，比方说我们在校园里面呢，这个推动全英语的这个鼓励哈，全英语的这个教学的活动哈，然后呢，另外呢，就是我们也引进了非常多的国际志工哈，跟国际学生哈，来协助我们的学校哈，办理相关的这个营队活动哈，那而且呢，我们也跟我们台南市的一些大学呢合作，来增加我们老师，增进我们老师在全英教学方面的这个能力哈，甚至呢，我们办理了全英教学的观摩哈，这些呢都是从老师的教学跟学生的学习上呢分头来进行提升。局长，喜欢姐对这个那个市长的哈、哦，想要把台南市哦孩子哈、哦、对英文哦拢更加国际化。更加比外外县市更加好，吼、哦，更加比人较特色，比人较出色。未来是咱台南市所谓的小孩子基层，会当哦领岗做一人才啦。对、哦，这个是我们这是校长，那个是市长的期许。在但是我在家里讲哦，既然已经推动了，要把好好的落实，务实一点。是，哦，因为我想一个礼拜的两节课，几节课在于其次啊，重点是在于他的推动如何去推动。我干嘛讲拢爱？戆戆读 A B C D 到家底安尼哦，戆戆读西背画背，我觉得哦，如果说在孩子的记忆里面，他是最会记的，囡仔同学记物件，你记物件特别紧的啊。可是我觉得说这样子推动第二关关也是嘛，造成是不是会当一寡家长嘛在讲啊？我更加让孩子补习，孩子为了这个学校已经在推动了，一波是有较少无？不一定啊。所以那个在社会教育局里面要好好了解这一点。还有刚才局长你说到一点重点，你说你咱有外国志工来到咱台南市，吼、哦，特别邀请来咱台湾做志工，来咱台南市做志工，还有大学的学生也能够参与这个活动。是。那如果在寒暑假能够推动到这个模型的学习，不是更好吗？你说光跟是台南市的国小地球村，台南市有三个那个英文行动运营车，对，英语村，嗯，这样子是不够的。你看看那县管区啊，冰河镇能把规定的大概几间国小？209所国小。哦，国中不算了，国中它的自主率就比较高了，哦，对不对？那能把规定你看三用够搞，没搞吧？那如果说，而且我们的师资在，如果是外籍老师的话，我们又符不符合法令？
感谢。我们还跟议员报告，我们也是有聘外师的，依照法令的规定呢，我们台南市也有聘请这个外师在我们的国际英语村里面。我知道，我意思说国际英语村只有三个学校嘛。其实他不是在那个三个学，他不是服务那三个学校，他其实是服务我们全市的学生啊。那我是觉得是不够的啦。是。那如果说那个机长你的能力，而且你的推动之下，能够把外国的那个外师已经来到我们台湾做志工，台南市做志工了，大学的孩子也来到，那个英文系的，他也来到这个那个国小里面、国中里面来当一个学习的地方，那是不是乐见其成呢？是不是安呢？在寒暑假的时钟，个暑假是较短啦。我建议今年已经没糊啊哈。如果能够，这个是十年的计划嘛，是能够在明年的暑假的时候，能够在每个学校能够来推动这些大学生的志工、外籍老师的志工，能够哎，当好一起在囡仔来对话。是我跟议员报告一下哈，其实这个国际志工是好可量一个啦。是，我想有推动、有去落实的时阵哦，应该囡仔就更加进步啦。是啊，我不家己做报告的，讲吼，咱其实这志工哈，伫咱的暑假、跟寒假办理营队这活动，其实我已经在进行啊哈。像我们今年呢，好啦，跟一些基金会、跟一些科大办理的，比方说英语品格营啊哈，还有呢、这个跟成大呢也办理这个国际大专志工学生的英语。营队哈，这个也是普遍在进行当中啊，我们会再继续加油，谢谢。对了，我觉得更落实一点呐，好，更实际一点呐，从福利社做起也可以的哈，局长，谢谢。谢谢议员，谢谢。邱弟弟，你笑什么？我拢大概有咱的吼，我真客气啦，人讲我即阵是介客气，所以我吼拢有咱的官员吼，拢问，为了回答个，我拢真正完全无时间啦。那个我们卫生局长。我有市民搞，再给一分钟，一分钟给我。有市民搞欢迎哈，我们每年哦，那时候为了瘦肉精的问题的话，进拢禁止啊嘛。啊，这两档是不是已经开放啊？每年它有所谓的合理的容许量，这样子哈、哦，是10 ppb。那时候我有卫生部哈、哦，卫福部在规定讲哦，每一个我也要使用每年的店家商店，伊拢爱标示。可是有市民跟我反映说，目前伊食过牛肉面的卖牛肉的，拢无标示，那我们是不是比较强制性？这个本来就要标示哈，那当时我们有整个去查过是没问题，那这可能跟一些烟害防治一样，一那固料哈有哇，好啊，第二个讲它可能来源会有不一样，我们会再去执行相关的这些政策是。来，好，谢谢。林局长是安尼啦，我建议讲吼，真正嘛是爱把关啦。但是我是觉得吼，先第一次的迄个该选择肯得啦，卖一届就像较早咧分的一届吼，人个话都莫。好，给30秒。就是我们并没有因为标示不清还罚钱，我们是食品安全卫生比较重要，所以我们是辅导优先，惩罚为辅。不要不过你大家拢辅导就先开单啊，吼、哦，这点哦，那这个体谅一下哈。肉品的部分是没有了，是。好，谢谢。谢谢曾议员的质询哈，现在我们休息10分钟再继续我们的市政总质询。
会议继续进行，有请我们督促议员啊，十分钟为。好，谢谢主席哈。来，现在我今嘛感恩彭局长，彭局长哈，问些今嘛要讲的哈，就是咱二仁溪的堤顶自行车道的规划跟设计啦哈，因为咱拢有看到哈。这条道内底水色的，这就是咱的绿林溪的水啊。这条黑色的，就是咱即马的自行车道。市长，这条做好起来，会当成为是咱台南市脚踏车的外宽道路、外环道，因为它是从二仁溪沿岸的哈。所以讲，即马咱要来做遮，咱目前咱有差不多3000多的经费，就是讲，咱中央有补助咱三爷公司跨桥甲大甲排水跨桥这个部分，伫咱教育部的体育署，咱有争取到2200多万，咱的市预算有配合900多万，甲要1000哦。遮的经费，咱即马目前设计最终的决定。要送予体育署确认了后，咱就会当来做，咱就会当来做。那么，伫这个三爷公司桥咧，我们设计有62公尺，宽有3公尺，吼，就是这个脚踏车哈。啊，那么大甲排水这个点咧，我们这个长度，这个桥有52公尺，宽嘛3公尺。等于遮我讲的，为什么我要讲？这是咱台南市自行车的生活圈，就是讲咱即马伫86的桥下，我们有做便道，但是呐，拄到三明金溪桥的时阵，就没有便道了，就断掉了。就亲像咱基美博物馆头前这个交流道，伊到遐嘛无去，伫过去。苏局长的时阵，拢一直咧讲，咱是毋是爱甲这个三明金溪，只啊甲做好过？迄阵中央讲，头仔爱过2亿的经费，你看真遐就是无做过。迄一天我即阵的时阵，我还咧讲，咱的大甲排水防汛道路，咱就是无法度桥跨过，咱必须要绕了一大圈，吼！啊，我讲过，即马咱要做这个自行车的迄个车道。咱拢要甲遮连贯起来啊！吼，咱即阵的经费已经没问题了，也做最后的确切决定就要来做了。那么，搁过来，咱即马看到港尾国西这个桥，这个桥，加咱是阿伯摕到经费，咱即马正努力在向水利署的第六河川局要来争取遮，差不多有5000万的经费。我这节啊，甲伊做这节报告啦哈。即件吼啊，市长、秘书长拢真关心嘛，有参迄个水利署啊，欢迎即个问题。我头拄啊，阁有参迄个哪个局哈，蔡局长哈，去通过电话啦哈。还是。就是讲原则上即件是哪个局以后会委托咱代办啦哈。是。毋是补助委托咱代办即件工程啦哈，即跨桥，因为。主要就是讲，咱到时吼会当为黄金海岸李林溪，是局长，局长，干尾高。我们这一条过想很好啊，所以但是哪个局进嘛啊，希望讲啊，规个迄个设计吼，因小瓜干嘛讲咱个有爱调整的空间，所以阮赶紧调整好吼，个会个报。是，我你请坐，我即马重点要甲你讲。就是讲，这条等于是我们咱台南市脚踏车的生活圈外环道。这条做起来足好足水，因为呐，咱一边伫二林溪的溪峰顶骑脚踏车，一边是咱二林溪整个的河道，一边是看到咱彼个平地遮的厝也好，树也好，整个会很漂亮。
我现在意思就是说，我们后面这一段港尾沟溪这一段，我们要努力的去争取经费，他也有答应了。所以说还有一项，未来我们的自行车道的顶端是不是要设置照明这个问题？因为啦，照明的问题，我有跟科调研究，科调说这可能的坎坷，我们苏局长公务局这边到时获得电费问题，所以我今仔日讲这个案，就是嘛要提醒咱苏局长公务局，伫未来咱开几千万的，被没有，差不多五千八千万，八千万花了八千万来建造这个那个自行车道。咱未来袂当讲，干那你是徛，有时阵大家拢会是伫黄昏的时阵较凉。那么那个时段，我们一定要有照明的设备。所以讲，未来咱即马得爱先想，未来即撮拢完成了的时阵，咱的照明设备要配合。所以我伫只提醒咱苏局长，这个你现在未雨绸缪。你拢爱去想啊、哦，无得无采讲安尼开七八千万，中央才认可伊，包括我们的自备款也花了一千万，吼。所以讲，伫未来即块遮，拜托咱用心，用心。过来就是讲，伫港尾沟溪这个桥，因为当初伫台南县的时阵，咱即个港尾沟的时阵，则是无做堤防的，拢是土。伫本席建议咱的。县政府拨经费来征收了后，才来做堤防起来。就是咱即马，那是伫咱中正路，就看到讲，哎，咱的保安的抽水站是安那路边的遮尼悬的墙，这就是当初二林溪咱大海的水溢到入来，拢淹怪咱的保安，咱才会做迄个墙外口。迄、那个缺口遐真大，所以这个缺口我们现在设计有八十公尺的。那个长度嘛，哈，所以讲我讲的重点就是要争取后边这些钱，咱来较紧大努力，因为这是嘛是咱赖市长哈，伊来做市长，伊非常重视一个脚踏车的外环道哈，啊，所以讲这件代志，苏局长你爱怎样，咱未来照明配合的工课，咱拢爱去做。过去伫台南县，咱的。基米博物馆都会去公园。伫迄阵要完成的时阵，我就甲吴新修局长讲：，咱四十几家的公园完成了后，未来要来管理公园，确实大问题。所以阵吴局长伊头壳动得快，马上向中央争取专款专用的维护，一当拢两千几万给咱。到咱合并了后，咱有咱的议员当然讲：，哎。有两千几万的，恁两位请坐。两千几万的公园管理，安尼，阮台南市这公园嘛，要来讨这钱来管理，我较开假水。市长，你应该有这个印象，那是专款专用。所以我即马要提醒咱苏局长，就是讲未来咱家拢好的时阵，我们的灯光照明、我们的电费这个部分，你们都要急促去考虑的，去研拟的。包括未来咱的维护，这拢是问题，因为有真侪所在建设了真水，但是咧后壁维护的问题，咱钱无够，人力无够，安尼就无采我们当初那么好的用意。包括市长，我们要花了将近二十亿，要起咱的总图。迄一天我有问叶局长，伊讲我们预估明年一月份就要发包了。但是咱即马咱的土地还袂卖出，咱必须要去找钱先来去。那么花了将近二十亿的总图的经费，起起来迄个总图绝对是足水个足大。未来它的水电费，它的整个人员的管理，这个你们都要去思考。麦公以后。就是一个文字馆，这是我今天十分钟的建议。再来，我们市南十号苏局长，昨昏我有先跟你探讨，因为真多欢迎的人会说，咱市南十号，咱打通车没多久，但是咱要做这站的时阵，
咱遐是拢新吞的，因为可能伊的土是无湿，啊是伊的柏油封了材料有啥物问题无？这分析无清楚，伊即摆就拢一窟一窟，一窟一窟，咱爱较紧的报告期若过，咱爱较紧想办法开咱的钱，赶紧去报起来。因为咱知影，咱的市南十号，就是为了太子路经过咱的桂林，经过到咱的鼻仔头，整个一条路这么顺畅了，这么顺畅了。佮包括未来，咱今再给一分钟。好，谢谢，感谢主席。咱合并了啊，伫未来是毋是当把这条路整个的路名，就一个路名，这样人较知影讲，哎，市南十号规抓。为高速公路卡太子路通过，这条路名是啥？即马是林德的部分叫做太子路，桂林的部分叫做和顺路，佮过去叫做咱拢讲市南十号迄边遐。啊，佮其中有一节，伫桂林段有一节，咱还袂拓宽。书记长，这嘛跟咱的赖市长，这咱一定爱佮争取来开这节。为甚物我讲这节爱开？因为遐只要是落雨，遐水无法度消透。所以我迄阵，咱的李秘书长做局长的时阵，我拢有拜托，未来即站若是要拓宽，咱来配合咱的中的下水道，予整个遐水有法度消透。若无，咱即个迄落大南庙遮水拢无当消透，拢是淹水的。这点，局长你甲我答复一下。感谢。啊，再给30秒做答复。感谢杜议员哈，四南十号吼，因为这个对马尾啊开始吼是新开的，是啊，尤其是部分是这个本来都无落地，是啊，大概这个地震较歹，嗯啊，第二我们当然也去有去查验吼，有去把这些材料吼去，伊因为挖掘出来吼，看伊的材料啊，现在要在检验当中，对啊，第二个原因我们也在怀疑，就是说因为那遐走起来吼，这蛮路较宽吼，砂石车也有在走。因为水利署吼，好像也有一些工程，目前确实陆地是不好，所以这几个台湾有个去，大家去小块征收者。不过这不是这样，这当然是暂时的啦吼。我们是打算吼，大概这个陆地我们会去加强，对比较差的地方，我们也有想到或许会用这个混凝土。这一段是目前的话，它的概况其实还不差啦，大概我们要差了十五。啊，局长，你私底下再跟那个杜议员做完整的报告。好，谢谢杜议员。下一位，我们请林清正议员做市政总咨询。感谢。时间为10分钟。算这你也无搞，我来告你们。分析有两个问题哈，就是有那老调重弹哈。我想甲市长哈，你个再来重新个来提起哈。那伫这两个问题呢，拢是靠重新留意，还佫在即个时阵哈，咱共同到新区去关心的两个问题。那第一个问题呢，也就是。这条是潭英桥。那这条问题呢？这个问题啊，就是呢，一个路监制科甲南科相关排水整治的规划检讨报告那伫南艺术线呢，这条潭英桥伫属于呢列伯拉溪。那这条桥你应该有印象，这条桥呢是柯中信留意的关心的哈。那当时讲的就是讲咱市政府一半的这个费用，由六合局啊一半的费用。那即卖已经伫呢。准令咱市政府编有编五省，编2000多万。那六合局呢2100多万吼。那当到去年特别发布的时候，发觉讲六合局依照呢伊的地理线，伊的地理线呢就这条列伯拉溪，伊所呢规划是60米的地理线的跨度。那依照60米的地理线，要叫咱市政府咱的干部局呢依照迄个办法来办。那依照60米的长度，必须要去征收土地，佮加上工程款，安尼加起来呢，就要8000万啦，还8000万。所以讲，蹦出来的费用呢，咱市政府干部局无法当去发包。那经过顶日啦呢，含六合局局长呢，阮含干部局
啊，这个陈科长呢，那伫立委啊，段廷威立委遐有大家有协调吼。人唔盲讲现况啊，就是八米宽，十六米长啊，八米宽，十六米长啦。现况是十六米长，那即马要叫咱做六十米啦。哦，这个是我感觉不合理啦。啊，因为伊照呢二十五栋啊，而这个呢啊二十五年的保护标准，我想二十五年的保护标准呢，唔免用到六十米。人问讲这个问题呢，今仔日伫家本省呢，来向咱市府甲市长呢啊，你来啊做这方面的说明了后，会当得到市长呢，那到行政院呢，会当针对这个问题啊，要求水利署是唔是这个六十米？诶，地理线的问题当做一个解决啊！我想这个问题哦，市长你要答复吼，来。哦，迄、那个感谢林议员的指教吼、哦。这个谭永桥的兴建，最近咱李秘书长有召开过会议啊。啊，因为有两个问题，第一就是讲吼、哦，中央出资啦，地方出事，比地方出80%，中央出20%，这个分担的比例，我们希望能够降低啦。啊，让中央能够多负担一点。那第二个就是你讲的那个治理线的问题。那最近我们李秘书长会到中央再拜会王署长，我们会就这两个问题来跟他请教，请他帮忙。如果他可以协助的话，我想这个问题就可以解决。是啦，感谢哈。为了这个问题的麻烦啊，咱李秘书长哈，你去找你的师傅哈，啊，我的陈秘书长，我小玲玲。我那请伊当协助一下吼，伊有那一个月生日，你那一个月去都爱心情当好。啊，李秘书长，你也去找陈秘书长啦。一个月伊的生日啦，哟，你趁这种气哦，后个月就过了。啊，唔盲讲这个问题呢，啊，会当得到吼，啊，市长你的关心吼，会当抓紧呢，啊，会当来啊发包时间，哦，因为遐已经堵死死个呀，啊，每一边大雨来，遐就是淹水，满啦。啊，阮水位啊，有真侪呢，拢要过啊，包括咱林全忠议员，遐久啊，咱遐要老的，我甲再用白白出来啊，所以这个问题真危险吼，望市长会当重视。啊，再来呢，第二问题就是呢，啊，张文禄议员当然吼，有在讲到一条铁路代替啊，要地下化延伸到永康啊，甚至甲线路变高架，我想这个我不认同。因为伫新区，即个问题呢，一公里四个平交道，啊，咱来含交通局，啊，咱的局长吼，咱去看过了摆，包括柯中心的也有去看过吼。总即个问题呢，啊，拢是爱解决啦。一公里四个平交道拄啊伫呢，啊，火车站到要去新竹国中这条民族路，安尼拄啊，啊，正公里长四个平交道啦吼。那如果你要做高架，啊，本身就是讲无可能。第七十要做高架呢，你伫永康落来了后，经过咸水溪啊，已经落来啦。那迄个高架伫早前呢，台南县政府苏焕智县长伊为着呢永康科技园区啊，永康呢啊科工区伊来打造呢，要入为车行啊，迄个平交道，所以呢，伊争取钱来做高架，放落来到咸水溪，咸水溪落来已经变平面的啦，落来到新竹火车站，那伊落来了后。第一个目标就是古巴，古巴的高架呢，所以伊弄过古巴。第二个问题，伊弄过呢目前的绿桥，啊，即种呢啊第一线的绿桥哦，伊弄过。第三个，伊个弄过呢啊目前的高铁，弄过了，北面的走来到新竹火车站，200多公尺就到新竹火车站啦。所以讲，你伫遐边若要做高架，要爬上关的时阵，我想迄个关都是有困难的。啊，我伫遮呢，我相信讲，啊，咱的局长吼，伫现场也有看过了吼，啊，应该是这个问题，啊，是毋是呢？伫铁路地下化会当从新市即只公里四个平交道的问题呢，一并纳入。我毋知讲你这边呢，啊，以前我看报纸已经有报告交通部啦，啊，是毋是有将这个新市即只纳入地下化的问题？局长有？跟议员报告哈。啊，的确，新市加平交道的问题也是要解决吼，所以议员嘛足关心。虽然位于永康到新市到新化，刚好分三段呐。头段
议员有讲到新市这一段，因为咱为了要它可行性要可行，在工程上要可行，在桂林来对铁工局转交有来了哈，铁路局嘛有来，大家有讨论，包括头拄啊议员讲的这个一些限制，所以呢建议有两点都要搁给，反而没有办法做地下哈，这会后我会详细跟议员报告。另外，为了安呢为高架，所以咱现在的新市站，铁工局和铁路局让我建议要往北移，爱刷一个较远的较北边，做一个新的新市站，这是初步的构想，也是铁工局提议的啦，这个详细内容我再跟议员报告，好了，感谢啊，请坐吼，有梦上水啦，这个梦吼，希望讲会当成真。那这个美梦成真吼，市长才当看到未来啦。好，我们讲已经五冬啊，已经五冬啊啦。你搁伫遮吼，我是一直鼓励你去新北市哦，你也去新北市村等我啦。你若要搁酷暑寒流吼，要搁淡遮吼，还搁两冬我。希望讲你伫遮这段时间，这两件会当来个完成，来个星期到三工。安尼敢好，来请回答一下。好，多谢林议员吼。因为咱台南市的迄个铁路对咱市民影响足大啦，所以必须要解决这个问题。所以除了讲过去吼，伫柯南台市长任内大家所争取的这个市内这段以外，咱嘛已经把永康甚至善化这个计划应送到交通部啊，我会继续搁争取来解决吼咱沿线的问题。安尼才有机会啦，利用铁路变作台南市的第一条捷运啦，安尼咱捷运化迄个运输系统才会起来。简单甲林议员报告。感谢啊吼，卖讲吼安尼冲到永康呀，永康冲当然是我的选区咯，但是新区嘛要得到你关爱的眼神呢。安尼吼两区起来吼，安尼来当伫你的任内有这方面的一个结论，我相信讲永康的市民、新竹市民哦，会当得到你呢这方面的关心，大家拢有小确幸啦。感谢你。谢谢林议员接下来由李坤煌议员做咨询，有请李议员。感谢主席哈。本身伫六月初四，总结术的时阵，有提起讲，永康大安市的中和区，从永华路以东、永大路二段以西、永平街以南、文化路以北，这个将近20公顷左右的面积，加拢上瓦区。但是当初71年做起的电话的时阵，所有这个范围里面的行道树，拢是小叶的人。到现在又高又大，尤其那部建筑的所在，12米的路拢变成绿色隧道，所以树根拢串到快车道。然后侧沟都完全没有作用，咱干部叫动作出紧。这个礼拜二就，会同相关单位做现场会勘，较早唔捌安尼哈，就现场会勘。但是地政局会勘人员讲，大湾市立从化区从化基金已经用完啦，用完啦都无法度通解决。但是本身唔是认为安尼。从化基金现在拢集中在实施贫困地权基金内底。财政处长在也讲啊，讲这是大水库原理，所有钱都在这边，靠分工大湾市立从化区爱其他中外区。所以，本身每家阿板公20公顷左右的面积，里面的行道树、加路边、加排水沟，要你们一次这几遍啊解决。这不可能的代志，经费的问题。但是，希望问题既然存在，就要想办法去解决，总是要想办法解决，袂使搁坑嘞，袂使想卡在安尼，公共拢无遵守。公务局长、苏局长哈，咱熟识，你坐下，你坐下。咱熟识半个世纪以上，敢是哈？熟识50几年。
你伫民国七十八年当个台南县做干部局长，30几岁。你跟警察局陈局长一样，永康分局七十几年成立，你是第一届的永康分局长。恁两个拢赶快，将一生的青春奉献伫台南，值得人尊重哈。尤其恁两个人做人做事，实实在在，袂讲白贼话，袂乌龙蛇道，袂公共的无尊崇。该可以就可以，不可以就不可以，感谢安尼哈。啊，所以尤其苏局长哈，甲你熟识真久，嘛共事一段时间。如果在大台南市对干部局的业务，对所有道路、地方的排水等等，我相信无人比你较清楚。我相信无人比你较清楚，所以我相信你有这个能力。解决本身拄只所有的这问题，应该知影嘛哈？啊，所以希望咱局长哈，多用点心。校长退休的问题，真侪校长是因为外在因素，互伊袂当来专心伊的职务，所以他提出退休的要求，这是伊负责任的做法，但是。咱市政府规定，爱几冬、几冬、几冬才当退休。我就是在想讲，我既然干不下去了，你还硬我干，这是来为难伊了哈，也是在折磨他，也是在折磨他。尤其后用的那这些年轻的校长这么多，他们满腔热血，要表现恁的才能，恁无给伊机会，没有人退休，他就补不上来。所以，不惜希望，咱市府在校长退休这个规定，本身就是这较无人性啦哈，因为伊本身唔是无位者，是外在因素，互因无法度通专心这个职务，个人继续做，对学校、对学生，跟对他个人，拢是唔是好代志。所以希望，起务在校长退休这个规定。你不要回答时间问题。能够做个改变，做些较人性的规定，然后这我不讲哈。炮校的迁移，到现在为止哈，咱169线在道路一个还在送审，然后关庙新校只有做水土保持的工作。也未做些建校、迁校跟开发的工作，但是我们市立总图在永康旧炮校，根据报载因为文化局的工作报告，甲干部局的工作报告，拢无写讲炮校迁建甲开发什么时候可以完成，但是根据报载，文化局讲市立总图要在市长任内完成，咱得进局。嘛，无一个确定的，请坐。嘛，无工作报告上都没有确定什么时候炮校迁建跟开发可以完成。那呢，市立总图势必无法在市长任内完成。包括延航国中的区段征收，到现在到今年3月16日，还在送内政部在审查，但是起定有答应过。在议会上也签名保证，引来延航国中要兴建完成。当然，这是市长的政绩，在他任内完成，这嘛应该了哈。局长您请坐。这也无可厚非，但是市民的期待唔是安尼，因的看唔是安尼。咱起务过去讲嘛，炮校106、108要完成迁建，市立总图盖在。旧炮校，你新炮校若无起好完成，无法度通搬去啊！这部队要无所在，人好大，遐设备无所在，人好搬，是要按照起总图。卖讲，区段征收工程没完成，当然就可以开始盖，但是现在里面还有旧的营舍，所以希望
咱主管单位吼，主管单位会加把劲吼，能够在市长任内完成，当然是最好。但是那不可能嘛，希望较紧，快一点。6月11号早上，住在大湾中牌旁边，复兴路永康复兴路26巷一个朋友的卡到呢，他跟我说：“你不是讲30年底水工程做不好，三冬就完成了吗？”大湾中牌治水工程啊，做3遍的挡土垫呢。不过6月70到6月11。那个所在无落真大的水，唔过，他跟工厂后面的大湾中牌都已经到顶了，那么护岸加高的捞出来外靠，而且复兴路26巷，变成一条小溪流，也车辆拢袂当出的，所以本溪是因为讲，过去中央挹注我们台南市政府拨走咱真侪抵水的经费。咱起户嘛，真认真去做，这讲事实。当然，地水的工程无可能马上建好，嘛有真侪所在，都有改善。但是，大湾中牌、三爷公溪、二人溪，这是一条疏通的。那二林溪不出海，三爷公溪就谈。然后上游大湾中牌就积水，因为大湾中牌跟太子庙中牌。去汇入三爷公司，所以本溪是就是讲，仁德自洪池，窝能的小品汤，能不能把它挖大挖深一点？如果二人溪不能出海，那三爷公司跟大湾中牌、太子庙中牌的水，可以多留点流到自洪池里面去。冰熊溪买当做清水公园呐、啊，这对中上游，尤其这个哈。虽然没有八八水灾下那么大，不过过去有淹水的所在，伫甘水溪系统、伫茶头岗溪系统的排水系统改善了很多。不过在大湾中排这个地方，我那赶快过去有淹水的所在，赶快去淹水。局长是内行，秘书长是内行哈，你也很用心在做。不过这个现况还没改善。再给1分钟，要不要那个局长跟你做个总结？跟议员做一个说明哈。大湾中牌目前整治还在进行中哈。那刚刚有提到那个复兴路26巷，那边我们最近会把它导引到这个昆山，它有一个涵管哈，会把它导引到昆山的这个抽水站里面，可以改善26巷目前的这个积水的状况。那大湾中牌最上游。靠近文化路那边，我们现在正在做一个闸门。那还有一个大最后等于三爷溪沿线最后一个抽水站，目前正在营建署审核。那个今年预计可以发包。如果那个抽水站完成，整个包括文化路、还有永华路、还有这个大湾116号从化区这一带的这个过去的这个积淹水，也应该可以得到一并的改善。谢谢李议员的市政总咨询，接下来是陈特清议员的自由发言时间，改为书面咨询。今天非常感谢我们市长以及我们李秘书长、各局处我们的所长哈，还有我们的新闻媒体各位女士先生小姐，以及我们议会同仁，还有陈秘书长，大家辛苦了。今天的议程到此结束。Thank you.